大家好呀，欢迎来看迷虫。今天我们看一部复仇爱情狗血剧《谎言的谎言》。此剧讲述财阀媳妇看似风光，却一夜之间变成杀人犯，出狱后为了找回被领养的亲生女儿，不惜编造谎言接近女儿养父的故事。主角是漂亮的李有利小姐姐，米虫可喜欢她了。闲话少叙，我们开始追剧啦。女主池恩秀被警察叫醒，她倒在地板上，沾满鲜血的手里握着凶器，老公的尸体躺在一边。恩秀的老公是 DO 化妆品公司的副社长，财阀二代。警察认定犯人就是现场的恩秀，将她逮捕，并在恩秀的手机里发现我想杀死老公的备忘录，以及搜索各种杀人方式的记录。恩秀被转移至检方，记者们把恩秀团团围住。恩秀说着不是我杀的，婆婆金护长跑来将恩秀扑倒在地，骑在她身上，恨不得掐死杀死儿子的凶手。这一闹，孕妇恩秀差点小产。恩秀在监狱生下女儿，与此同时她被判处有期徒刑10年。声称被冤枉的恩秀并没有放弃希望，给各大报社寄去信件，诉说自己不是杀人犯，希望好心人能在二审前帮她揭开真相，洗脱冤屈。男主江志敏是一位记者，凭着记者的第六感，他感觉恩秀不是凶手，想去监狱采访他，了解更多事情，同时给恩秀回了信，自报家门，想跟他聊聊案件的详情。恩秀跟狱友 A 边坐牢边带孩子，女儿哭声不断，好心的 A 以为孩子饿了，帮他沏好奶粉。恩秀发现奶粉颜色不对，瓶底似乎有杂质，她查看奶粉罐，紧接着将全部奶粉倒在地上，原来奶粉里被掺杂了沙子，狱友 B 承认是他做的，孩子整晚吭吭唧唧，太烦了。他警告恩秀快点把孩子处理掉，不然他不知道还会做出什么事。恩秀一听，扯住 B 的头发，本来占尽先手的恩秀却不敌狱友，被其甩在地上一顿拳打脚踢。狱长赶到，罚两人去小黑屋面壁思过。恩秀满满的委屈，明明是那个女人往我女儿奶粉里放沙子，我却被罚。恩秀被拉走时， B 跟狱警相视一笑，原来婆婆金会长早已买通狱长，绝对不能让恩秀与媒体人接触，看来其中必有蹊跷。志敏准备第二天再去监狱一趟，前辈不满，觉得这个案子没有继续调查的意义。志敏却不这么认为，他觉得这个案子审判有问题，他研究了尸检鉴定书，死者被刀刺伤，肋骨也断裂，这说明凶手是用很大的力气刺向被害者的，可恩秀体重不到100斤，哪来那么大力气。接着志敏模仿案发现场，将前辈撂倒在地，骑在他身上，如果是这样的姿势再一刀刀大力刺向受害者，手部一定会留有伤口，可恩秀的手却白嫩细致，没有任何的瑕疵。由此可见，恩秀可能真的是被冤枉的。前辈却不管这些，交给志敏其他工作。被关在小黑屋的恩秀听到女儿的哭声，想看看女儿，狱警冷漠拒绝，听着孩子的啼哭声，他心如刀绞，拿出志敏的信件，他知道志敏是证明他无罪的最后一根稻草。爸爸来看恩秀，转达了律师的原话，只要恩秀承认全部罪行，再在法庭上说出长期遭受家暴，正当防卫下失手杀害了老公，如果再拿出被家暴的证据，至少能减刑3年。父亲想着女儿先出狱，他们再想办法洗脱罪名，再说孙女还小，母女二人也不能总在监狱里待着呀。恩秀思考着父亲的话，陷入回忆，长期受到家暴的恩秀离家出走，在外租的房子，没想到被老公找到。这个老公呀，大家还记得吗？就是 Touch 里的家暴男。恩秀祈求老公放过自己，老公告诉他，你死了才能彻底摆脱我。再次将恩秀暴力相向，恩秀说出我怀孕了，渣男第一反应竟是谁的孩子。恩秀无语，眼前的老公连自己的亲骨肉都不认，简直是垃圾。渣男举起皮带想抽打恩秀，恩秀拿起身旁的刀，渣男丝毫没有再怕的，反握住恩秀的手，说着你来捅我啊。次日志敏来到监狱，探监请求再次被狱长拦下，这次他写了封信，请狱警转交给恩秀。从现场照片，他发现一根皮带单独掉落在床边，猜测上头有人想掩盖事实，其中也包括恩秀遭遇家暴内容。他想与恩秀见一面，帮他洗脱嫌疑。狱长看完信，直接扔到垃圾桶。恩秀爸去医院开女儿过去诊疗书，发现缺失了被家暴的病历，抬头看见墙上的合照，金会长跟这家医院有合作关系，事情一目了然了。父亲找金会长说理，你儿子对怀孕的老婆拳打脚踢，为了隐瞒这种无耻行径，你竟然删除病历。金会长装无辜，我儿子是连一只蚂蚁都舍不得踩死的善良的孩子。两人说不通，父亲直接放话，我一定会在二审中为我女儿讨回公道，这位老父亲如果没有摊牌该多好啊。为了找证据，恩秀爸东奔西跑，找到了曾经为女儿治病的护士，他曾看到恩秀胳膊上的伤痕，并愿意出庭作证。
狱友 A 二审被驳回，又要暗无天日的坐牢，总不能带着孩子在这种环境下生长，无奈之下将孩子送到孤儿院。恩秀看着女儿，也担心着二审的结果。到了二审当天，证人护士被收买，拒绝出庭。爸爸愧对女儿没能帮上什么忙。探监结束时，恩秀让爸爸去找江志敏记者。恩秀爸在公司前台给志敏留下信件，在附近的咖啡店等他。待志敏赶到时，恩秀爸已被人带离咖啡店。志敏打电话给对方，只说了一句话就没了声音，再打过去变成了无法接通。与此同时，恩秀爸在店外发生交通事故，志敏迟迟没有等到对方来，心里有些埋怨，这父女俩怎么都喜欢放人鸽子，总见不到人。回到报社，收到好消息，他被任命为特派员，这一切又是金会长在背后动了手脚，把他调离此处，就不会再调查恩秀的案件了。志敏的老婆世美祝贺老公得到了千载难逢的好机会，不孕不育的世美想辞掉工作，全心全意做试管婴儿，两人幸福美满，就差一个宝宝。恩秀姗姗来迟，最终只看到父亲冰冷的尸体，唯一的亲人不在了。金会长找上恩秀，他一直这么带着孩子在身边也不是事，不如交给自己，怎么说也是亲孙女，仅剩的血脉。恩秀嘴上拒绝，心里也想为女儿谋个好去处。当初她是 DO 化妆品公司的职员，被老公看上，之后两人结婚，正回忆着过去，女儿哭闹不止。恩秀发现不对劲，把孩子送到御医处，因为孩子一直生活在空气不好的环境里，所以得了哮喘，如果依然生活在这里，只会加重病情。为了孩子的未来，恩秀只能把女儿交给金会长。送走女儿前，请狱警帮忙拍下母女俩最后一张合照。送走女儿后，恩秀郁郁寡欢，不吃不喝，抱着女儿的物品躺在地上。狱友 B 不屑地切了一声，一个小家伙有什么值得留恋的。恩秀一听，直接将饭食倒在他头上，掐住对方脖子，然后又被关进小黑屋。父亲死了，孩子被送走了，绝望的恩秀想要上吊自杀，可编剧不同意，细绳断掉，既然死不了，恩秀在监狱里好好生活，卖力干活。金会长时不时会寄来女儿的照片，这是他活下去的动力。十年后，恩秀出狱，他根据照片找到女儿的学校，却听到女儿喊其他女人妈妈。恩秀追上前，过马路时差点被汽车撞到，路过的志敏拉回他。恩秀赶着去找孩子，孩子妈护着受到惊吓的女儿。紧接着，恩秀找金会长算账，他明白了，这么多年自己收到的照片都不是女儿的。会长坦白告诉他，是我家保姆的女儿，而恩秀的女儿已经没了，被扔掉了。他本来打算好好养育孙女，可突然改变了想法。恩秀杀了他儿子，那他也要让恩秀感受这种切肤之痛。恩秀无力瘫倒在地，金会长得逞，你夺走了我儿子，我也不可能让你们母女俩过幸福生活。抢走别人的就要交出自己的，这才是人间法则。恩秀失去理智，掐住金会长脖子大声喊叫，我的女儿在哪里？保安及时赶到，拽走恩秀扔到别墅外。恩秀不服气，还想闯进房子，不懂怜香惜玉的保安将她甩到一边，恩秀头撞墙上晕倒在地。恩秀在医院醒来，无手拔出针管，她没时间休息，要问出女儿的下落才行，却在急诊门口被警察以私闯民宅为由带走，关进拘留所。金会长心情大好，当初失去儿子的他满心愤恨，如疯女人般掐住恩秀的脖子，想方设法折磨恩秀。他装作心疼孙女，晓之以理，动之以情，从恩秀手里夺过孩子。今天他终于以牙还牙，让恩秀体会了心如刀绞的感觉。身为财阀，私底下再心狠手辣，对外也要维持善良温婉的形象。金会长特地在新书签售会上邀请来记者，这十年来他一直为未婚妈妈们提供帮助，赞助女性财团，还资助福利院之类的机构。他深知单亲妈妈是多么的孤独，真心的想为他们做点实事，还虚伪的让记者们不用把他做慈善的这件事写在报道里。记者志敏也被邀请，他深知财阀伪善的嘴脸，说了句，既然想低调，何必还大张旗鼓请来记者们。旁边放着麦克风扩大了志敏的声音，他急忙解释，身为记者当然要报道这种善事了，您现在可是大学生心目中最受尊敬的榜样。当着众位记者的面，金会长不好发作，心里记下志敏。被放出来的恩秀再次找到金会长，她下跪祈求婆婆告诉自己女儿的下落，哪怕让她死都可以。金会长可不想让恩秀死，她死了儿子也不能复生。恩秀再一次解释，我没有杀您的儿子，可金会长直接屏蔽这句话，他似乎沉溺于折磨恩秀的快感，怪只怪那孩子薄命，身为恩秀的女儿本身就大错特错。恩秀再次情绪激动，被保安拽走，没办法，她只好再来到学校门口等着之前照片上的小女孩放学。同样来接孩子的志敏认出恩秀，将恩秀上次遗落在马路边的照片还给她。恩秀接过直接撕碎，完全不理会志敏，和宇宙擦肩而过，走向上次的母女俩。
坐牢时都是尹秘书给他寄孩子照片，所以孩子妈一定知道尹秘书的去向。孩子妈告诉恩秀尹秘书的住址，可他早已搬走，不知如何是好的恩秀来墓园看望父亲。遇到工作人员，得知每年都有一个人会来看望爸爸，虽然工作人员不知道对方的联系方式，但那个人每次都会去同一家花店买花。恩秀又找来花店，店家想起有次男人没时间去扫墓，就打电话拜托花店老板送花到墓园。恩秀成功要到对方的手机号，拨通电话，对面传来尹秘书的声音：你好，这里是正直饭店。恩秀一听直接挂断，找到饭店，在店门口看见一位西装革履的小伙子被赶了出来。恩秀走进尹秘书追问女儿的下落，秘书只说什么都不知道，只是按命令办事。一次不行，恩秀就每天来饭店，在尹秘书面前刷存在感。这天秘书接到医院电话，他儿子情况不稳定，正在进行急救。秘书赶到医院，还好度过了危险期。恩秀在病房外目睹了一切，他想起那天被赶出来的西装男手里拿着脏器移植中心的图册，看来是想劝家属签下捐赠协议。晚上尹秘书心烦地喝闷酒，面对恩秀他忏悔曾在金会长手下做尽坏事，如今他得到了惩罚，只能眼睁睁地看着儿子躺在病床上，好几次都想摘掉呼吸面罩送走儿子，可始终狠不下心。恩秀感同身受，身为父母无论如何也无法送走自己的孩子。尹秘书还是没忍住，跟恩秀说出那天发生的事。金会长从恩秀手里要过孩子，一上车就交代秘书把孩子送走，越远越好。说完给了他一笔钱，还帮他预约了最好的医生为他儿子看病。为了救儿子，他昧着良心划船到湖中心，在孩子身上绑上一块砖头直接扔进水里。远处的眼线看到这一幕才开车走人。听到女儿已死，恩秀崩溃，这几天他的世界犹如坐过山车，一会儿充满希望，一会儿万念俱灰。次日他给尹秘书留下信件，来到他儿子的病房，本想摘掉孩子的氧气罩为女儿报仇，却无法狠下心。他最应该杀死的不是任何人，而是始作俑者金会长。到了金会长儿子忌日当天，他独自在墓前陪陪儿子。恩秀备好闪闪发光的刀，从后面抵住他的腰部，把金会长推到山坡的边缘。这一刻只想带他去爬山，女儿不在了，他也没有了活下去的动力。正准备杀死金会长，又被保镖打晕，这也是没水了，相隔没几天两次入院。再次睁开眼，陪在病床边的是尹秘书，他又一次拔掉针管去找金会长算账。尹秘书劝他停下，普通人哪里是财阀对手，只是以卵击石罢了。恩秀无法平静，他一定要杀了金会长。被逼无奈，尹秘书说出事实，你女儿还活着，当年尹秘书收了钱却无法狠心杀害别人的孩子，所以他将孩子送到孤儿院，打听到后来被人领养，还将领养人的地址告诉了恩秀。再看看志敏，前几年跟老婆世美离婚，出差回到家的，在卧室外看到散落一地的衣服，之后世美又将生病的宇宙独自放在家中，外出有事，天然气上煮着食物，房间里烟雾缭绕，幸好120及时赶到，两人的感情也因此破裂。志敏独自带着宇宙，有时女儿也会想念妈妈，偷偷捡起志敏4岁的照片，粘起来后藏在房间里。这天宇宙在奶奶家，奶奶帮她缝补粉色小毯子，这个小毯子是当初母女俩在监狱时恩秀爸特地送给孙女的，孩子被送出监狱时也是裹在这个小毯子里，宇宙舍不得换新的，只要闻着这个味道就能安心入睡。恩秀根据地址找到目的地，正好看到宇宙从房子里出来，手里拿着粉色小毯子，她激动地抱住宇宙，泪流满面，摸着女儿的脸抒发思念之情，10年终于见到了。志敏开车回家，看到一个陌生女人抱着自家女儿，急忙上前拉开恩秀，一看正脸，不就是自己之前见过几次的女子吗？被吓坏的宇宙喊着志敏阿爸。志敏担心女儿，斥责恩秀怎么随便抱别人家的孩子，说着蹲下查看女儿有没有受伤，然后送女儿回家。宇宙却一步三回头，他实在不解这位阿朱妈为何眼里饱含泪水。恩秀只能眼睁睁看着父女俩远去的背影。为了了解志敏一家人，恩秀光顾志敏妈开的小饭馆，看着奶奶跟家人分享宇宙绘画获奖的好消息，家人骄傲地把奖状挂高高，要来来往往的客人都看到才行。看得出来一家人都很疼宇宙，恩秀也放了心。回到家，宇宙到处寻找妈妈世美的照片，见过恩秀后，宇宙突然特别想妈妈，难道这就是所谓的母女连心？志敏为女儿拿来甜品，他本来买了蛋糕想跟女儿庆祝绘画比赛得奖，可刚才急着救女儿紧急刹车，蛋糕掉地，完全没有了原来的形状。志敏哄着女儿再给她买个漂亮的蛋糕，宇宙点点头毫不在意，满脑子都是刚才奇怪的阿朱妈，她看上去似乎很悲伤。此时恩秀住在小宾馆里，她瑟缩在角落回味着抚摸女儿的感觉，感受着女儿残留的温度，
就像吸毒般让人上瘾。次日，文化部记者志敏来到直播间，对金会长服务社会弱势群体的新闻进行了报道。金会长每年都会资助未婚妈妈们，还出了本书，记录了12名未婚妈妈的故事和自己的亲身经历，销售书籍所得的收益全部捐赠给未婚妈妈团体。一时之间，金会长成为人人称道的慈善家。同事们夸赞志敏今天格外上镜，特别帅，难道是在恋爱吗？后辈调侃前辈可是恋青男，简而言之就是对恋爱完全不关心，一心只有女儿宇宙。大家聊起育儿问题，说着宇宙也快到青春期了呢。对青春期的女孩来说，妈妈是不可或缺的存在。志敏对这句话上了心，谁说不是呢？女儿大了，很多事不方便跟爸爸说。正巧这时，志敏的亲妹妹要给她介绍相亲对象，志敏拒绝，妹妹以为她还想念着世美，才对恋爱没兴趣，还旁敲侧击地询问，万一世美想见你，你会愿意跟她见面吗？志敏果断回复，完全不想见面，我们已经结束了。世美对志敏来说是永远的伤，提起对方就会想起那段不堪的回忆。志敏提前出差回家，想给老婆一个惊喜，没想到却捉奸在床，还是在夫妻两人的床上，那种绿帽简直痛彻心扉。而世美身为体育经纪人，带着自己手下的职业高尔夫球选手金延俊回国，还与 DU 签下了专属合同，成为公司产品的代言人，也就是金会长的公司。刚回国，世美就为严俊召开了记者会，记者们提问，时隔多年回到韩国，最想做的事是什么呢？严俊坦诚回答，我有想见的人，言语间透露着想见的是女人，简直就是赤果果的八卦消息。世美一看这情形，提前叫停记者会，严俊才刚刚回国，事业还没稳定，这时可千万不能出现女人问题。严俊敷衍几句，问起世美，拜托你的事怎么样了？世美拿出关于恩秀的新闻，告诉严俊，恩秀杀害老公被判入狱10年，而她老公正是金会长的儿子。原来严俊请世美帮他寻找初恋小姐姐恩秀，那年严俊还是小孩子，蹲在地上哭泣，恩秀握住他的手帮他擦干眼泪，这年龄差距有点大呀。世美再次提醒他不要寻找恩秀，跟有污点的人牵扯上关系，他的事业就毁了。恩秀跟踪成瘾，又来到宇宙学习绘画的培训班，下课后宇宙带着小伙伴们来到姑姑工作的化妆品店，尝试各种产品，离开店里恩秀又一路送女儿回家，看着女儿的笑脸心情倍儿好，眼睛都明亮了许多。宇宙发现跟踪自己的恩秀似乎很害怕这位陌生人，恩秀生怕吓到女儿只好离开。宇宙叫住她，阿朱玛，你那天为什么抱着我哭呀？恩秀实话实说，你长得跟我女儿太像了，说完又流下眼泪。宇宙本想继续往下问，突然听到远处姑姑叫自己的名字，只好跑去找姑姑。再次见到女儿，恩秀燃起了对生活的渴望，她幻想跟着女儿一起吃炒年糕的场景，一起抓娃娃的场景，一起买母女发箍的场景，这都是她想跟宇宙一起完成的事。恩秀去见尹秘书，这是唯一一位她能说心里话的人了，她分享着再见女儿的喜悦，她想把女儿带在身边生活。尹秘书认为不妥，孩子正在良好的家庭里备受关爱，恩秀突然出现说出事实，最痛苦的只会是女儿。恩秀唯一能做的就是忘记过去，重新过自己的人生，可对恩秀来说，就算只能活一天，也想跟女儿一起生活，一起做好多好多的事。既然如此，尹秘书为了赎罪愿意提供帮助。首先恩秀租了一个房子，足够母女俩一起生活，接着去画室找工作，被录取，校长让他签署个人信息同意书，保证没有犯罪记录，毕竟是做少儿教育的，招聘老师要格外小心。恩秀一听还是算了，道谢后离开。金会长与恩秀在餐厅见面，他一直以为孙女死了，看着失去孩子的恩秀目的达成，如果他愿意能立马让恩秀从世上悄无声息地消失，可金会长并没有这么做，只有恩秀活着才能生不如死地体会母亲失去孩子的心情。恩秀满心怨恨，他一定要亲眼看着金会长遭天谴。金会长轻蔑一笑，你连住的地方都没有，生活也没有保障，还想跟我斗，想多了，就算你的女儿没有死，跟着你过着颠沛流离的日子才是生不如死。恩秀离开，在电梯间遇见志敏，主动跟他搭讪，先是为自己的鲁莽道歉，随后拉住离开的志敏表达感谢，志敏一头雾水。晚上回家特地为女儿带来蛋糕，开心的宇宙蹦蹦跳跳下楼迎接阿爸，父女俩开开心心上楼，远处的恩秀放了心，一家人都很疼宇宙，女儿是在很有爱的环境里茁壮成长的。恩秀回到出租屋，回想着之前尹秘书说的话，会长说的话，再联系到自己的处境，似乎真的没法给女儿好的生活。世美作为严峻的经纪人，跟合作公司的金会长见面，两个女人聊起私事，世美说着跟老公离婚后去了国外，但时不时还会想念那个男人。金会长教育她，想要的东西一定要牢牢攥在自己手中才好，
既然想念，就要不顾一切去见对方才对啊。世美得到启发，给小姑子打电话，想先从家人下手搞好关系。志敏的妹妹明白世美还对哥哥余情未了，可是没有办法，哥哥已经明确表态不想见世美，对她没有一点留恋，两人已经完全结束。世美挂了电话，看着手机屏保上一家三口的照片，回忆着宇宙跑向自己怀里的样子。为了帮助恩秀找回孩子，以秘书以举报为由约志敏见面，给恩秀制造机会，让他跟志敏好好聊聊。恩秀觉得没那个必要了，他决定离开，不打扰女儿的生活。以他现在的条件，只能带女儿住阴暗的小房子，有前科的他也找不到正儿八经的工作，只能做苦力。女儿跟着自己只能吃苦，还会贴上前科犯女儿的标签，走到哪里都被指指点点。志敏赶到约定的咖啡厅，久等不来又被耍了。离开前，恩秀想再见女儿一面，来到志敏家楼下，一路跟着要去奶奶家的宇宙。宇宙在奶奶店门口看见多年未见的妈妈，看着眼前的妈妈，宇宙撒腿就跑。世美摔倒，没有继续追宇宙。恩秀不放心，追上女儿。宇宙光顾着跑，突犯哮喘病晕倒在地。恩秀飞奔过去接住女儿，生怕她受伤，背着女儿来到医院，听到女儿是犯了哮喘，自责不已。如果不是出生后在监狱生活了一段日子，女儿也不会落下病根。下班回家的志明在房里没看见宇宙，奶奶家也没有，询问了孩子的朋友们都没看到宇宙。一家人担心孩子的安危，到处寻找。志敏在路边捡到女儿的手机，查看附近监控，确认宇宙是在去奶奶家的路上突然失踪，本来再走几步就到奶奶家了，却突然向反方向奔跑。志敏从监控上看到恩秀的踪影，鬼鬼祟祟地徘徊在女儿身边，不禁猜测恩秀是人贩子。一家人报了警等消息，宇宙的手机来了电话，志敏接通，原来是女儿朋友的家人在医院里碰巧看到宇宙，特意打电话告诉志敏。志敏立马开车去医院，宇宙醒来边哭边喊妈妈。恩秀本想带她去找妈妈，可宇宙欲言又止，恩秀担心女儿有什么隐情，情绪激动问起孩子刚才的女人是谁。宇宙有些害怕，拼命挣脱恩秀。志敏赶来，宇宙跑进爸爸怀抱，看着女儿被捏红的手腕，让宇宙先去车上等着。志敏生气地走进恩秀，恩秀因为家暴的阴影摔倒在地，蜷缩身体抱住头部，平静下来后向志敏解释她不是诱拐犯。此时警察赶来紧急逮捕恩秀，恩秀冲着志敏大喊，我能解释这一切，我之所以跟着孩子是因为我是你孩子的。正说着，宇宙从车上下来，恩秀看着背后的女儿纠结该不该说出真相，生怕女儿知道真相后受到冲击，只能闭口不言被警察带走。医生追逐要求宇宙回去继续接受治疗。志敏从医生处了解到女儿突发哮喘，护士送来恩秀落下的包包，志敏打开包包查看，发现一张车票，以为恩秀想要诱拐孩子后连夜潜逃。另一边，警察审问恩秀，恩秀解释孩子是因为看到另一名女人才逃跑，还请警察带话给志敏，即将离开这里的她不可以给宇宙留下诱拐犯的印象。这时警察查到恩秀过去的案底，更加不相信她的话，断定恩秀就是诱拐犯，还是惯犯的那种，肯定跟最近的儿童失踪案有关。恩秀无语的笑笑，她也不期望警察相信她的话，但她只求警察帮她带话给志敏，要按时给孩子喂药。志敏认为她是装可怜博同情，想获得从轻处理。宇宙醒来得知恩秀被抓走，她一直坚信阿朱妈不是坏人，但当志敏问起她为何拔腿就跑时，宇宙想起见到世美的场景，她不想让爸爸知道自己跟妈妈见面了。全家人知道宇宙没事这才松了口气，可志敏妈却犯了愁，她心疼儿子，儿子又要工作又要照顾孩子，轻受了不少。妈妈不明白，明明很多女人追求志敏，可她为何就是不愿意再婚，独自一人辛苦拉扯孩子长大。直到现在妈妈还不知道儿子跟世美离婚的原因，之前两人感情那么好，怎么突然说离就离了呢？严俊与金会长在众多记者的见证下签署了合约，金会长看了之前的新闻发布会，好奇严俊有没有见到想见的人。严俊大方承认想见的那个人就是自己喜欢的女人，他想见的是恩秀，当然不会告诉金会长了。正聊着，身旁世美的电话响起，严俊以为是工作方面的事，主动接听电话，突然脸色巨变，随后离开会场。世美看着严俊远去的背影没能留下他，但却在大厅看到参加活动的志敏，两人坐下聊天。世美想继续保持联系，毕竟两人之间有宇宙的存在，不可能老死不相往来。志敏讽刺，我原来咋都不知道你是那么为孩子着想的妈妈呢。世美打感情牌，可志敏却无法释怀，两人的感情已经有了裂纹，破镜难重圆。世美啊了一声，原来你还在生我的气啊，这代表你对我还有留恋，真是自恋。世美继续晓之以理动之以情，离婚后我每时每刻都在想你和宇宙，那次出轨只是一时失误，人都会有失误的时候啊。
志敏听不下去，一阵反胃。师妹却自顾自地说着，她最近在志敏妈店门外见到宇宙，可孩子看到她就跑，似乎还很慌张。见过女儿后，她越发想念，想回到过去的日子。志敏斥责她痴心妄想，警告她不要再出现在女儿面前。严俊来到监狱，得知恩秀已经出狱，狱警拿出之前跟恩秀拍的合照。在狱警眼里，恩秀是个好人，会让狱警偶尔忘记她是杀人犯。严俊失望地离开监狱，他又要开始大海捞针般找人了。他这次回来就是要见恩秀，再困难他都不会放弃。之后严俊找私家侦探调查恩秀的朋友，通过狱警他知道恩秀坐牢期间只有一个出狱的狱友曾去探过监，叫郑美珍。志敏回到公司，得知狱管犯被抓住并不是恩秀，一切都是误会。警方也找到了目击者，目击者称孩子看到另一名女人后掉头就跑。警察查看了附近监控，的确如此。志敏后悔不已，当时失去理智的他不分青红皂白破口大骂恩秀是用孩子做交易的垃圾。他急忙赶到警局为淋雨的恩秀打伞，两人来到路边摊，志敏向他道歉，应该先弄清楚情况再发火，不该劈头盖脸一顿骂。恩秀并不关心这些，他只想知道孩子的情况，得知孩子没有大碍他才放了心，并解释当时的情况，孩子看到一位女子后突然反向逃跑，恩秀担心孩子安危才跟上前去，看到宇宙晕倒，他第一反应就是要救孩子，请志敏务必要相信他的话。志敏回答我相信你，还跟恩秀说起女儿的病，小时候带着女儿到处寻找名医，本以为治好了哮喘，没想到又突然发作。恩秀感谢他为宇宙做的一切，他坚信志敏是个好人，孩子看上去也很幸福。饭后志敏送恩秀回家，邀请恩秀跟女儿一起用餐以表示感谢。恩秀有些受宠若惊，他真的可以跟女儿一起吃饭吗？这可是他梦寐以求的事啊，想了十年终于实现了。金会长叫来尹秘书，恩秀哭着喊着要拉自己一同下地狱，想必已经从尹秘书处得知女儿已死，前几天闹腾得很，这几天却风平浪静。他了解恩秀，恩秀之所以挣扎着过活就是为了弄死自己，现在突然安静肯定有问题，发生了什么让恩秀变老实了呢？因此金会长特派尹秘书去监视恩秀。另一边，一个女人搬到志敏家旁边成为了邻居，这个女人貌似就是狱友郑美珍，长得一样一样的。她带着儿子郑国一起生活，郑国刚来就与宇宙结识，还夸奖宇宙漂亮，说完害羞的跑走，跟妈妈炫耀我有新朋友了。宇宙还是会时不时想起妈妈师妹，早前妈妈狠心离开抛下宇宙，这是宇宙心里的伤。志敏回到家跟女儿说起自己误会了恩秀，她并不是坏人，还主动邀请恩秀跟父女俩一同用餐，宇宙爽快答应。而另一边的师妹总是回忆着过去，自从跟志敏结婚后，两人如胶似漆，感情好得不得了。她最大的心愿就是为老公生个宝宝，可怎么都怀不上，做了试管好不容易怀上了，一不注意又流产了。大家本来满怀欣喜迎接孩子，一听孩子没了心情都不大好。志敏妈也拉着脸，师妹向婆婆道歉，志敏妈没控制好情绪，她也很伤心。儿媳妇做了好几次试管都以失败告终，不能生孩子没有关系，反正已经领养了宇宙，好好抚养就好，不要想着自己生了。师妹不愿放弃，她想跟志敏复合，她找到小姑子工作的地方，想要志敏的手机号。再看看恩秀与女儿第一次约会，她特地买了新衣服做了发型，宇宙想去郊外烤肉，恩秀求之不得，有大把的时间跟女儿腻歪在一起。在车里恩秀问起宇宙，谁给你起的名字啊？宇宙回答是啊爸，寓意是爸爸爱女儿爱到宇宙的尽头，妥妥的女儿奴。恩秀为女儿做了花环，帮她编小辫，宇宙喜欢极了，拍下照片发到好友群里，朋友们都夸超级漂亮。志敏烤好了肉肉，恩秀觉得单调，打扮着女儿的餐盘，画下小爱心。饭后恩秀主动洗餐具，志敏赶来帮忙，称赞恩秀很会画画的样子。女儿宇宙也是有画画的天赋，两人有了共同点。恩秀问起宇宙妈妈，好奇今天的聚餐妈妈为何没来参加。志敏坦白我是离异男独自带孩子，还说起上次宇宙见到的女人就是妈妈，却因为太惊慌直接逃跑。恩秀有点欣喜，哇哦，孩子没有妈妈呢。晚上志敏将恩秀送到家附近，感谢恩秀，多亏了他孩子玩得很开心。车没开几步，宇宙醒来跑向恩秀，跟他说了悄悄话，啊猪妈，如果以后想女儿的话就来找我吧，我不是长得像你的女儿吗？我随时都可以给你安慰。一天结束，恩秀去储物柜拿回自己的东西，看着手中的车票，离开还是不离开呢？至于为宇宙吃药，问女儿万一妈妈是没想她了她会怎么办呢？宇宙回答我不想见妈妈，当时她祈求妈妈不要走，可妈妈还是狠心走掉，所以以后都不想见面，有阿爸就够了。
志敏抱着女儿。次日上班，同事们调侃志敏误会救命恩人恩秀是诱拐犯，志敏解释他已经获得了原谅，还邀请了恩秀跟父女俩一起郊游。同事们一听炸了锅，这么多年单身的志敏竟然破天荒的跟女人一起吃饭，实属难得。恩秀来到父亲墓前给爸爸看孙女的照片，孩子叫宇宙，长大了许多，还好照片记录下来的是自己幸福的模样，能给女儿个好印象。恩秀本想离开这里，可想到女儿最后的悄悄话，她不忍心离女儿远去，思来想去她还是想留在女儿身边，明知道在女儿眼里那个位置不属于自己，可她还是想以宇宙妈妈的身份活着。第二天，恩秀形象大改造，剪掉头发，做了新发型。志敏到樱花节现场取景，沿途拍摄小摊位美景和来往的人群，突然看到摆摊的恩秀，被她的美颜吸引，恩秀作战第一步，勾引志敏成为她的女人，名正言顺变成宇宙的妈妈。恩秀先跟战友以秘书同寝，她不打算离开女儿身边，也不会以亲生母亲的身份跟孩子相认，让她被贴上前科犯女儿的标签。现在她能留在女儿身边最好的方法就是诱惑志敏，两人结婚，以继母的身份守护女儿。既然恩秀决定留下来，心有愧疚的尹秘书自然无条件支持，也在金会长那接下监视恩秀的工作，说不定是想帮恩秀打掩护。撩汉计划开始，首先恩秀根据志敏的行程来到樱花节摆上摊位，她一边忙着自己的事，一边偷瞄志敏，趁志敏拍照时装作不经意的相遇，偶遇后假装惊讶，随即露出迷人微笑，还要会抓准时机，比如趁有表演队伍过来时站在路中间与志敏聊天。志敏担心恩秀被表演队伍撞到，将恩秀拉到自己身边，揽住她的肩膀，亲密接触 get。 刚才拉扯衣服有轻微脱线，这时需要后期加工。恩秀来到洗手间将衣服撕坏，顺理成章接来志敏的白衬衫，哪个男人能抗拒得了白衬衫的诱惑呢？下一步樱花雨中漫步，这场很重要，浪漫的气氛能让人难忘，意乱情迷。恩秀说着自己的故事，很久之前失去了孩子，很想再次找回孩子，但这段时间的努力却没有换回任何成果，他感觉没有任何意义，不如维持现状，所以打算离开这里。先浅显地介绍自己的处境，给志敏打个预防针，悲惨的身世也会引起男人的保护欲。志敏也说起曾经把宇宙弄丢的经历，更能感同身受恩秀的心情，理解万岁。短暂忧伤，两人来到许愿树，分别写下心愿挂在树上，一遍流程下来，一天也过去了。恩秀买了最后一趟大巴回去玩，深知志敏不放心，要看着恩秀离开后再走。最能增进男女感情的方法就是过夜，大巴十分钟后就会离开。离开前，恩秀看向一旁吃紫菜包饭的情侣，志敏会意，想起恩秀一直没吃饭，这样容易晕车，急忙去买紫菜包饭，保证在十分钟内回来。最终错过了发车时间，恩秀等在路边，手里拿了两罐饮料。志敏诧异，这可是最后一班大巴。恩秀回复，你不是让我等你吗？看着眼前小鸟依人可爱模样的恩秀，志敏难掩喜悦之情。没办法，志敏只能带恩秀到自己入住的宾馆开房，可惜庆典期间客房被订满，志敏让出自己的房间给恩秀，他在车里过夜就好。恩秀到房间休息，志敏坐在沙滩上喝酒，与女儿通话后打开相机录下海浪的声音，漫漫长夜能有无限可能。恩秀给志敏送去啤酒，还去夜市买了新衣服，换下志敏的衬衫，两人同坐海边，志敏绅士的在沙滩上铺上手帕，让恩秀坐在上面。恩秀加大攻势，细心地发现志敏手背受伤，买来消毒液和创可贴帮他处理伤口，两人了解志敏喜欢的海浪声，恩秀说出自己一番见解，志敏逐渐被吸引。恩秀轻声说道，你的手很温暖，就像你的心一样。这暧昧的话语让志敏陶醉其中，接着眼闪泪光，感谢志敏跟他度过了美好的一天，再美的景色如果是一个人欣赏也会感觉有些孤单。转眼到了第二天，两人分开，小胖子郑国转到宇宙班上，主动坐在宇宙身边，还送给宇宙护手霜，是他爸爸所在公司的产品，满满表达着自己的好感。宇宙跟爸爸说起此事，宛如一个小大人，他才不会被小恩小惠所迷惑呢。宇宙的理想型是像爸爸一样懂得人生深度的男生。志敏拿出从樱花节买的娃娃吊坠送给女儿，宇宙不禁想起恩秀帮自己扎小辫的情景，还有点想念恩秀呢。志敏告诉女儿，阿朱妈要去别的地方生活了，以后都见不到了。宇宙有些失望，他很喜欢恩秀的，跟阿朱妈在一起让他觉得舒服开心，会不自觉的嘴角上扬。志敏一路想着女儿的话，都没察觉走过了剪辑室，工作时看到视频上恩秀的身影是那样的安静美好，令人赏心悦目。恩秀成功引起了志敏的注意，在志敏心中种下了一粒爱的种子，上班时间下班路上都会时不时想起对方，手上贴着恩秀买来的创可贴，车后面放着恩秀穿过的衬衫，摇摇欲坠的纽扣也被恩秀缝好，袋子里还放着恩秀留下的纸条，
感谢志敏相信自己，这么多年没人愿意相信他说的话，最后一句是点睛之笔，我会一辈子记得樱花路上温暖的你。不禁勾起志敏对那天的回忆。严俊为金会长公司拍摄产品广告，仔细一看，严俊手里的产品是不是跟郑国送给宇宙的护手霜一样一样的？郑国爸爸就质疑金会长的公司后期说不定能帮到恩秀报仇呢。而世美一心想找小姑子要志敏的联系方式，她想要回到过去，本以为没有志敏她也能好好活下去，离婚后才知道错了，越发想念对方，哪怕为了孩子也该复婚，给宇宙一个完整的家。爸爸再努力也无法弥补妈妈的缺失，小姑子一听也在理，可有一点好奇，深爱的俩人当初为何离婚？曾经世美出轨被捉奸在床，志敏忍了，谁让她爱世美爱到骨髓里？世美也打算改过自新，好好过日子，可情夫不愿分手，还吵着要到家里来找她。所以说啊，别没事往家里带，多不安全。世美一听急了，连忙去找情夫，顾不得生病的女儿，也忘记了天然气上煮着的食物。浓烟触发烟雾报警器，宇宙被送进医院，志敏忍无可忍提出离婚。公司里同事们看着志敏在樱花节拍下照片，听着海浪的声音，随后视频里传来恩秀的说话声，志敏立刻抢过相机，同事们发现他的异常，调侃着恋青男竟然有女人了，两人肯定在一起了。志敏拼命解释，还有点不好意思，同事们起哄使得志敏再次想起两眼水汪汪的恩秀，招人疼惜。志敏为女儿准备的便当又是油豆腐寿司，宇宙更喜欢紫菜包饭呢，可紫菜包饭对志敏来说有点难度，需要慢慢练习。上学时遇到搬来的郑美淑一家，郑国爸就是在会议上做产品报告的职员，看到志敏独自送女儿上学，郑国爸得意洋洋，我可是每天早上都有老婆大人送我呢。而郑国笑眯眯地看着宇宙离开。送走老公和儿子后，郑美珍来到监狱，得知恩秀不久前出狱，嘴里说着你这个坏女人，别让我碰到你，不然绝不会放过你。远处有人拍下郑美珍的照片，照片被发给了严俊，正巧严俊不在手机旁，世美偷看了他的手机，又接到私家侦探的电话，世美出两倍价钱让私家侦探谎称什么都没查到，接着又删除了照片，他可不能让严俊跟前科犯纠缠在一起，况且对方还杀了合作商金会长的儿子，一直等不来私家侦探的消息，严俊外出透气，来到小时候住过的地方，严俊年幼时父母在事故中死亡，他被送到爷爷家，可爷爷待他不好，总是辱骂孩子，严俊蹲在家门口哭泣，是恩秀走过来捂住严俊的耳朵，拉着他的手，还带他到处玩耍，恩秀对他来说像是救赎。俗话说得好，知己知彼，百战不殆，恩秀根据志敏发的 ins 画出地形图，标记下他常去的地方，也了解了他的同事圈，每日踩点，终于在超市见到了志敏，现在远处观察，看他都买哪些物品，再选个好时机出现，旁边的路人碰掉水果，志敏弯身捡起，教科书般的技巧又来了，只见恩秀也来帮忙，故意跟志敏捡同一个苹果，双手触碰在一起，又是一次偶遇。恩秀装作惊讶，说起自己搬到这附近就因为志敏说过的一句话，希望你的人生不再满是荆棘。听完这句话，恩秀充满勇气，决定留在首尔哪都不去了。恩秀看了看志敏的购物车，知道他要做紫菜包饭，还为他推荐放进哪种食材更好吃，得知志敏不擅长做紫菜包饭，恩秀自告奋勇，我帮你啊，作为交换你帮我刷墙就好，一石二鸟，又能与志敏相处，又能找个免费的刷墙工，厉害。两人合作共赢，恩秀做饭，志敏刷墙，离开时恩秀主动拿出手绢帮志敏擦拭脸上的油漆，志敏有点心动，阻止恩秀的动作，慌忙离开。宇宙这边绘画比赛上他输给朋友，没有夺得第一名，心里不免有些感伤，回家路上看到玻璃上贴着 DO 集团将举办儿童绘画比赛的画报，宇宙有了想法，他一定要更加努力超过朋友才行，主动提出要补课。志敏一听给女儿讲道理，如果你是很喜欢做这件事，爸爸双手赞成，但如果是想跟朋友攀比，绘画对你来说的意义就变味了。宇宙思考着爸爸的话，晚上恩秀等在志敏家楼下，亲手画的画送给宇宙当礼物，感谢他邀请自己去露营。宇宙一看画得真好呀，得知恩秀不搬走了，灵机一动，正好来给自己做绘画老师呀。志敏拜托恩秀，恩秀求之不得，他成功打入内部。次日恩秀来到志敏家，宇宙乖巧帮恩秀拿拖鞋，他终于来到女儿一直居住的房子，可以光明正大的跟女儿一起。内心惶恐不安的尹秘书常常私下去墓园看望恩秀爸，十年前恩秀爸在咖啡厅等着与志敏见面，想通过记者的力量帮女儿发声，没想到等来的却是尹秘书。恩秀爸不想见到眼前这个男人，直接走到店外，尹秘书追上匆忙离开的恩秀爸，警告他不要轻举妄动。志敏赶来咖啡厅没看到恩秀爸，急忙打电话给对方，知道是记者的电话，尹秘书开着抢手机，
恩修巴一口咬上尹秘书的胳膊，尹秘书顺势一甩，恩修巴连人带手机飞到马路上。电话没了声音，志敏再次拨通恩修巴的电话，心心念念救女儿出狱的爸爸爬去捡手机，完全忘记自己身处马路之上，直接被开来的小黑车撞倒。尹秘书大吃一惊，恩修巴去世后他心里愧疚，胳膊上的牙印时刻提醒着他身上牵扯了一条人命，他决心帮助恩秀来偿还之前的罪孽，接着用刀打开存放骨灰的柜门，将一个白色信封压在骨灰罐下。另一边，恩秀来到志敏家为宇宙授课，看着宇宙过去的作品，妥妥的有天赋呀。恩秀跟女儿边玩边学，营造轻松愉悦的学术氛围，意在将补习班学到的基本功融汇在一起，充分激发孩子的想象力，画出能够表达宇宙感情和想法的作品。志敏端来水果，看出女儿很喜欢恩秀安排的课程。结束后，志敏送恩秀回家，主动帮女士拿包，还说着宇宙很喜欢恩秀，希望能一直上课，还拿出课时费，恩秀不好意思收下。能见到女儿已经是莫大的恩惠，是任何真金白银都买不到的，但不收钱未免有点奇怪。恩秀提议先试讲一个月，第二个月开始收费。志敏没有强迫恩秀收下，而是不经意间把钱放进恩秀的包包。回到家，恩秀跟宇宙道晚安，才发现包包里的钱。志敏发来信息，钱还是收下吧，但是要两倍的喜欢我们宇宙，好好教他就好了。恩秀不禁觉得这个男人有点暖。尹秘书向金会长汇报恩秀的动态，租了一个乌塔房，在跟男人见面，似乎是在谈恋爱的样子。男方是记者，三年前离婚。金会长看着照片，觉得男子眼熟，不就是记者会上自言自语让人下不来台，后来又自圆其说的那位吗？金会长也是老狐狸，又让市长去调查，看看尹秘书的情报是否属实。如果恩秀开始幸福的谈恋爱，他哪里能忍？另一边，世美坐立不安，她从小姑子处问出志敏的家庭住址，却在楼下看到前夫送下课的恩秀回家。志敏身边出现了女人，她危机感四伏，对恩秀充满好奇。恩秀整日待在家中，看着女儿的照片，每分每秒都在想念女儿，无心其他，只有到了上课的日子才活力百分百，整个人都精神了，边上课边跟女儿聊天，了解女儿的喜好，最喜欢蓝色，最喜欢夏天，因为桃子多，宇宙超级喜欢桃子，喜欢到奶奶都叫她小桃子鬼。其实恩秀也是特别喜欢桃子，怀孕的时候吃了好多，恩秀爸也说女儿肚子里怀了个桃子小鬼，母女俩真相都喜欢花花，喜欢桃子。这时志敏打来电话，今晚会加班，让宇宙去奶奶家吃饭。恩秀一听，主动要求给女儿做饭，母女俩一起做料理。宇宙尝了口炒年糕，太好吃了，比奶奶做的还好吃，直夸恩秀是厨艺天才。恩秀有了动力，她想为宇宙烹饪出更多美味的食物，只要女儿说得出，她全都能做。宇宙不客气地说着自己的最爱紫菜包饭，恩秀承诺孩子除了这个还给你做披萨、炸酱面等等。志敏回到家，刚进门，楼上住的郑美珍按响门铃，送来一些炒杂菜给邻居。恩秀回头看到狱友郑美珍，认出恩秀，向一脸好奇的志敏解释两人是学校同学，这么多年没见，当初在牢里郑美珍被群殴，是恩秀出面帮忙，最后两人一起被打，恩秀用身体护住郑美珍，吃饭时还把肉肉夹到她的勺子里，两人脸上都挂了彩。临近郑美珍出狱，恩秀将自己攒下的钱交给她，希望能帮她度过没收入的空档期。两人是有案底的妈妈，出狱后要堂堂正正做人，不能再成为令孩子感到羞愧的母亲。两个女人建立友谊，恩秀答应对方出狱后第一个去找她，却食言就是坏女人，要狠狠揍一顿才行。郑美珍从超市买来一堆食物，塞满恩秀的冰箱。她现在是有钱人了，不过不是靠小偷小摸积累的财富，而是正经生意人。当年拿着恩秀给的钱，就决定不能重回老路，不然就白下了恩秀的一番心意。她用钱包了面点班，开了面包店，赚得盆满钵满，还遇到了好男人，结了婚，是面包店里的常客李义男，带着孩子郑国。郑国跟宇宙是同班同学，俩孩子是朋友的关系，可其他家长却背地里提醒他不要让郑国跟单亲家庭的宇宙走得近，表达出对单亲家庭的偏见。接着一无所知的郑美珍说起老公在恩秀婆婆公司上班，也许能帮她打听女儿的消息。恩秀没有过多说起女儿的事，只希望朋友不要插手，借口说要把过去全部忘记重新开始，还请她在宇宙妇女前对自己的过去保密，怎么说她不能让女儿知道自己不堪的过往。这点郑美珍当然明白，毕竟她也没对老公说起自己曾坐过牢。恩秀对郑美珍的话上了心，来到宇宙校门口，亲眼所见上次绘画第一名的小姑娘和另一个小男孩在大庭广众下嘲笑宇宙没有妈妈，小姐妹们帮宇宙打抱不平。宇宙失落的离开，坐在公园里，在地上写下妈妈。恩秀一直跟着孩子，看到妈妈儿子下定决心要保护女儿和加速拿下志敏。首先恩秀通过郑美珍
以宇宙绘画老师的身份顶替志敏来参加妈妈们的聚会。家长代表让各位妈妈自告奋勇参加班里一日教师的活动，恩秀主动请命为孩子们上绘画课，家长们一致同意。授课当天，恩秀跟孩子们打成一片，分别展现了用咖啡、软糖和花生酱画画，孩子们被吸引，都很喜欢恩秀的课堂。下课后，欺负宇宙的小女孩抢在宇宙之前跟恩秀说话，提出想跟她学画画。恩秀看了看撅着嘴满脸不悦的宇宙，回复道，除了宇宙我没有多余时间教课。宇宙一听立马喜笑颜开，回到家眉飞色舞地跟爸爸炫耀他在班里的人气飙升，大家特别羡慕恩秀是他的绘画老师，而老师却说只教宇宙一个，是宇宙的专属。这么多年，志敏很少见到女儿这么开心。帮女儿找回自信后，恩秀开始加快进程，一路跟着志敏来到便利店。好巧哦，你也来买啤酒啊。两人坐在店外喝酒聊天，说着育儿心得。恩秀主动出击，邀请志敏去看电影，说着俗套的理由，本来约的朋友可是被放了鸽子，又怕浪费电影票，志敏答应。恩秀双眼立马闪出小星星，作战成功。本以为是幸福的开始，金会长又要捉妖，命人去转移恩秀爸的骨灰。工作人员打给恩秀确认，说出转移人是金会长，故意引诱恩秀来找自己。一见面就恶狠狠地质问恩秀是不是恋爱了，不会觉得对不起女儿吗？前段时间还说着要一起下地狱，现在却心宽地谈起恋爱。他不相信恩秀只是平凡地谈个恋爱，肯定打了什么小心思。恩秀只是回答，想要好好幸福的生活，他要让金会长看着自己有多幸福。说完离开，打车时正好被去往新产品发布会的严俊看到，严俊立刻命司机停车，拦下出租车追了上去，一路跟到恩秀家巷子口，四处寻找，与恩秀巧妙避过，不但人没找到，还错过发布会，是没点头哈腰向记者们道歉。金会长得知严俊离时说有要找的人缺席公司活动，这样为所欲为会给公司形象抹黑，下不为例。紧接着市长呈上调查资料，与尹秘书汇报的大致相同，但志敏有个女儿，尹秘书就没有提及，而志敏也是世美的前夫。金会长好奇为何尹秘书唯独没有上报志敏有女儿的事，正好世美来为严俊的事道歉。金会长打探世美的感情生活，还问起孩子宇宙，世美也是自家事往外说，志敏不同意复合，他想从孩子入手，明明当作亲生孩子养大，可女儿还是看到他就跑。金会长一听不是亲生女儿，又问起孩子多大，算算年龄跟恩秀的孩子差不多，似乎猜到了什么。恩秀与志敏约好看电影，志敏临时有工作，恩秀站着等在电影院门口，从快六点一直等到九点多，看着就小腿一阵酸痛，实在无聊就去玩了抓娃娃机，把抓到的玩偶分给身旁的孩子们。错过电影，两人漫步在街边，樱花飞舞飘落在恩秀头上，志敏帮他拿下。送恩秀回家的路上接到宇宙的电话，他用花生酱画了恩秀的脸想送给老师。恩秀来到志敏家楼下，接过宇宙的画，这么多年第一次收到女儿的礼物呢。恩秀蹲下跟宇宙对话，夸赞他画的真漂亮。远处金会长看着一家三口一起的画面，怀疑宇宙会不会就是那个孩子。尹秘书再次汇报恩秀情况，依然对孩子的部分只字不提，只是拍下了恩秀和志敏一起的照片。金会长主动问起志敏的女儿，尹秘书淡定回答，他觉得孩子部分并不是特别重要，才没向上汇报。金会长嘴里说着也是，恩秀谈恋爱跟孩子有什么关系，心里却怀疑尹秘书的忠心，回头让市长去调查宇宙的资料。不知道即将迎来狂风暴雨的恩秀还在美美地打扮自己，迎接跟宇宙的每次相见。今天恩秀将陪同宇宙一起去参加 DU 集团举办的美术绘画比赛，一到目的地恩秀慌了神，这不是金会长的公司楼下吗？一无所知的宇宙一路小跑来到活动现场，当听到主持人遗憾地告诉大家会长因事务在身无法亲临现场时，恩秀心里松了口气。话音刚落，金会长来到，一步步走向宇宙这边，恩秀手忙脚乱想带女儿离开，却被金会长看在眼里，主动走上前笑脸盈盈跟宇宙打招呼。恩秀内心狂跳不止，一阵头晕反胃，她又出现幻觉，看到家暴前夫的幻影，如同被掐住脖子般无法呼吸，最后晕倒在地。赶来的志敏喊醒恩秀将她送回家，宇宙担心老师自责不该叫恩秀陪她一同去参赛害老师生病，志敏放心不下给恩秀发来短信。此时睡着的恩秀做着被前夫殴打的噩梦，走投无路，她拿起身旁的菜刀警告前夫不要乱来，两人发生争执。恩秀惊醒，全身被汗浸透，耳边又传来家暴男的声音，怪让人害怕。恩秀转过头再次看到前夫的幻影，嘴里说着起来吧，该回家了，就算你藏起来我也一定会找到你。恩秀起身紧贴墙壁，惊恐万分，这挥之不去的阴影，下一秒家暴男腹部满是鲜血，用颤抖的手扶上恩秀的脸颊，
满脸伤心痛苦地表达着，我那么爱你，你怎么能这么对我？下一秒变脸又掐住恩秀的脖子，这男人太恐怖了，翻脸比翻书还快。无法呼吸的恩秀又像是看到了刀，握住力气一下下刺进老公的腹部。郑美珍来看狱友，打开灯看着嘴里振振有词的恩秀，把他喊醒。回到现实的恩秀心里平复了不少，今天是宇宙被送出狱的日子，每到这个时候恩秀都会特别伤心难过，所以郑美珍来看看朋友，抱住做噩梦的恩秀，希望能让他好过些。恩秀一直没顾得上回复志明的短信，志明隔三差五打开手机确认，又接到女儿的电话，得知恩秀身体不适要取消今天的绘画课。志明有些伤心，回想起昨天恩秀晕倒的画面，还有之前自己怒气冲冲走到恩秀前，恩秀倒地抱头的画面，察觉疑似异常。再看看严俊，自从上次偶然在路边见过恩秀，严俊有气无力，无法集中注意力打球，满脑子想要都是找到恩秀。世美看中他的小心思，警告严俊不要再做出格的事，上次金会长对他网开一面，但下不为例。恩秀一天都没回复志明的短信，下班路上志明看到路边的粥屋，买了份粥去看望恩秀。与此同时，严俊再次来到上次跟丢恩秀的小巷子，四处寻找。志明拿着粥来到恩秀家门口，本想挂在门把手上就走，却发现房门是开着的，这不关门得多危险，感觉任何一个人都可以进来。志明走进房内，将粥放到桌上，看到一旁放着笔记本，里面夹着一张照片，露出边角，目测应该是跟女儿在监狱的最后一张合照。有强迫症的志明拿起笔记本，将照片按回去，露点角出来，看着实在难受。恩秀清醒，额头上多了条毛巾，桌上放了志明留下的饭菜和药，还有提醒他按时服药的便签。原来志明还没回家，而是准备给恩秀换下额头的毛巾再走。恩秀挽留志明，能不走吗？我不想一个人吃饭。志明留下陪恩秀，问起昨天怎么会无端端晕倒，恩秀说起被前夫家暴的过往，无论如何想忘记却还是会从噩梦中醒来。志明虽没有家暴的经历，但他有被绿的经历啊，他感同身受恩秀的处境，刀割的伤口能够愈合，但心灵上的创伤无法恢复，他也会时而梦到痛苦的过去，这样交心的谈话又一次拉近了两人的距离。恩秀送志明到门口，两人站在路边聊天，志明转达了宇宙的关心，他看得出女儿很喜欢老师恩秀，每到上绘画课的日子，女儿都会激动地早早起来等着恩秀，边说边一脸温柔地看着恩秀。恩秀一听这话立马红了双眼，转悠半天的严俊终于在路边看到两人，不由分说上前抱住恩秀。志明一脸懵逼，恩秀也没反应过来。严俊自我介绍，我就是邻居小男孩啊，那时候被爷爷虐待，时不时蹲在家门口，后来跟恩秀熟识，两人一起玩耍。恩秀记起严俊再次抱住姐姐，志明若有所思地回到家，打开严俊的采访视频，他曾说过回到韩国有想见的人，话语间传达着暧昧信息，难道说的就是恩秀？恩秀招呼严俊进屋，看到姐姐的居住环境不甚满意，想帮恩秀租环境好的公寓，这之前先跟他住在同家宾馆。恩秀笑出声，我们小不点长大了呢。严俊自豪地告诉恩秀，我已经不是当初的小男孩了，而是有名的高尔夫选手，曾经他立志在成功后要回来找恩秀，为了实现诺言很努力地生活着。邻家大姐姐恩秀为严俊感到骄傲，话语间依然把他当成小孩子。找到了恩秀虽然开心，但严俊又琢磨起晚上看到的男人是谁，俩人是什么关系呢？次日公司安排了采访严俊的任务，对方点名让志敏前往，其实就是世美想创造见面的机会。世美发现严俊有点反常，心情异常好，还突然特别合作听话。严俊坦白找到了想见的女人，世美的笑容逐渐消失，惊恐地睁大双眼，这对他这个经纪人来说并不是好消息，万一两人传出什么绯闻，严俊的前程就毁了。康复的恩秀继续给宇宙上课，还带来了他喜欢的紫菜包饭，宇宙没有胃口，只希望老师以后不要再生病了。恩秀答应拿出为女儿准备的礼物一条项链，亲自为女儿戴上，宇宙心里过意不去，志敏教育孩子要付出多于接受，宇宙也想为恩秀做点啥。恩秀说出心愿，想要一份宇宙小时候的照片，看着女儿长大的轨迹，暗下决心一定要跟宇宙一起生活。市长调查到宇宙患有哮喘，金会长想起十年前买通狱警得知恩秀女儿患有哮喘的消息，他继续下令让手下调查宇宙的领养时间，每调查一点信息都在印证金会长的猜想。尹秘书猜到金会长怀疑自己，提前来了孤儿院，拜托院长消除宇宙的领养资料，千万不能将信息泄露给他人。志明去采访严俊，严俊认出他就是在恩秀家门前的男人。采访结束，严俊暗示情敌志明，他跟恩秀关系匪浅，恩秀是激励他迈向成功的女人，还向志敏宣战，从现在起她是我要守护的女人。严俊一脸得意，
这名回复，如果你单方面发表这种言论，万一被报道出去，恩秀将受到舆论的冲击。他希望严俊不要再对其他记者说出类似的话，别人不会像他一样放过这种大新闻。严俊这才意识到自己有些鲁莽。这就是两种不同男人之间的对比。工作结束是美自动出现，继续祈求志明给自己一次机会，保证不出现上次一样的失误。不说还好，一说志明就来气，宇宙差点因此丧命。他还能轻描淡写的说是失误，赤美继续解释，的确是事故，我只是想跟那个男人断干净才出门的。志敏叹了口气，直到最后你都是在辩解，根本不是诚心忏悔。看到志敏不接受自己，赤美又问起他是否有女人。以他对志敏的了解，志敏一定还在生自己的气，才故意找别的女人。正好恩秀打来电话，志敏接通，刻意说着要跟恩秀见面，还要做一切恩秀想做的事，成功气到赤美。每次见到前妻，志敏都会想起女儿被送进医院当天的情景，这是他一辈子的伤。正想着往事，恩秀来到，他猜到下午志明是故意那么说，也并不介意，还交代志明如果再遇到这种情况可以联系自己，他想陪志明一起面对。饭后两人来到溜冰场，谁让你下午说要做一切恩秀想做的事呀。恩秀手把手教志明溜冰，高手呀，直接亲密接触了，手牵手一起往前滑。回家路上，志明想起之前恩秀告诉自己被前夫家暴的往事，他也说起被老婆戴绿帽的事，互相告诉对方自己心中最大的伤痕，两人相互安慰，这些都不是他们的错，错的是行为的发出者。恩秀向志明解释，严俊只是小时候同小区的弟弟，他担心志明误会。志明一听心里美滋滋。严俊来找恩秀，在拐角看到两人充满敌意地对待志明，他很不喜欢志明看恩秀的眼神。送完恩秀，志明回到家，久违地跟父亲喝一杯，爸爸担心儿子，希望他好好过自己的人生，能得到幸福，内心变得温暖。市长向金部长汇报，并未查到宇宙的领养记录，似乎丢失了。既然没有了资料，那只能从世美入手了。金会长邀请世美来家里吃饭，没说几句又开始套话。工具人世美继续把家事往外说，女儿不知道他们不是亲生父母，想等孩子长大再告诉她。然后拿出女儿照片给金会长看，金会长一张张查看，忽然看到宇宙怀里抱着的粉色毯子，跟当初裹着孩子的一样。世美回答，领养的时候毯子就在，孩子很喜欢就没有扔掉，可能有以前妈妈的味道吧。金会长确定了内心的猜想，恩秀的女儿还活着，而且恩秀也知道此事，立马命人备车。与此同时，志敏拜托恩秀帮忙上绘画课时顺便接孩子放学，家里人临时有事，恩秀非常乐意。志敏得到父亲的启发，想变得幸福温暖，主动约恩秀看电影，恩秀答应。来到孩子学校门口，恩秀看见金会长摸着宇宙的头还要带他上车，恩秀急忙跑上前，上前阻止，把宇宙置到一边。金会长表示只是偶遇参加美术比赛的孩子，想送他玩具熊而已。反倒恩秀郭金的反应就像孩子的亲妈一般，还不忘讽刺，如果恩秀和志敏结婚就变成了宇宙的后妈。金会长已经对恩秀的计划心知肚明，打算从中作梗，财阀果然是财阀，摸宇宙头时不忘撸几根头发，留着做 DNA 亲子鉴定。恩秀带宇宙回家，看到老师，宇宙心情好了许多。今天学校举行了妈妈合唱团的活动，同学们都跟妈妈一起互动，只有宇宙没有妈妈出席。恩秀一听，带女儿来到自己的乌塔房，在院子里上课，母女俩在手上涂满颜料，随心所欲在白纸上作画。宇宙还不忘给志敏发去合照，炫耀自己的上课成果。志敏对着照片傻笑，这一幕正好被同事们捕捉到，这就是在一起的节奏啊。恩秀母女俩躺在院子里，女儿跟恩秀说起心里话，她是因为想夺得绘画比赛第一才想要接受补课。对于女儿的小心思，志敏是这样回复的，让宇宙思考画画对她来说是怎样的存在。宇宙摒弃杂念后发现，一开始满脑子想的都是赢过其他人，但自从接受恩秀的授课，她有了新的定义，画画就像是她的朋友，所以得不了第一也没什么大不了。恩秀跟女儿交换秘密，说起自己有张不能给别人看的照片，宇宙好奇是什么样的照片呢？恩秀保证以后一定给他看，并拉钩约定，那可是母女俩在监狱最后一张合照呢，照片也算是他们相认的证物之一。志敏来接女儿，三人在院子里烤起五花肉，志敏负责烤，两位女士负责吃，她可是烤肉高手。宇宙奖励爸亲自为志敏包肉喂进嘴里，一家人一起其乐融融。分别时，志敏送上自己喜欢的红酒作为礼物，感谢她对女儿的照顾，还约恩秀去看上次错过的电影。恩秀欣然接受，目送父女俩离开。第二天买了一堆葡萄，似乎要开始做葡萄酒，真是巧手啥都会。金会长约见尹秘书，再次问起他当年是如何处理恩秀女儿的，尹秘书回答扔在水里了，
金会长再次问起孩子的事，尹秘书内心顿感不妙。接着金会长将装有宇宙和恩秀头发的信封交给他，让他亲自去做 DNA 检测，检验一下尹秘书的真心。原来欺负宇宙的海英向同学炫耀新买的手镯，可大家被宇宙的新项链吸引，围在他身边，一听说是绘画老师送的，更是羡慕不已。海英气不过，直接从书包里拿出妈妈亲手做的饼干分给大家，特地给了宇宙两份，因为他的医生妈妈说过宇宙没有妈妈很可怜，要加倍对他好才行。宇宙把饼干还给海英，你虽然有妈妈，但你没有朋友啊，每天只想着炫耀，大家并不在意你这个人，成功扳回一局。郑美珍来看望朋友，带来些小饼干，说着儿子心情不好，做些甜品让他开心。恩秀问起孩子不开心的原因，郑美珍把学校发生的事如实相告，海英的妈妈还因此带着女儿找到学校大吵大闹。恩秀一听急忙往学校赶，正巧碰见海英妈批评宇宙，说着不知轻重的话，你就是因为没有妈妈才会被说没教养。恩秀出现，只有做错的人才应该被教育，孩子们会使我，所以才需要大人引导，你却如此不成熟，用人身攻击伤害孩子弱小的心灵，更需要重新接受一次家庭教育。说完恩秀安慰宇宙，偶尔会出现一两个不如孩子懂事的大人，所以千万不要被他们影响到自己的情绪。宇宙乖巧点头，远处的世美看到这一幕，心里越发不痛快，我女儿快被抢走了。恩秀一路送宇宙到爷爷奶奶店里，宇宙抱住老师表白，我喜欢你。恩秀也抱紧女儿回复着，我也是非常非常喜欢你。见宇宙进店，一路跟来的世美出现，太有必要跟恩秀聊聊，先自报家门，我是宇宙的妈妈。看到刚才的一幕，很难不让人误会，身为绘画老师的恩秀却如亲妈般保护着宇宙。世美请恩秀不要越界，只当个老师就好，不要做不符合他身份的事，更不要想着勾引志敏，因为自己将会跟志敏复婚，孩子需要妈妈。恩秀一听反问世美，既然如此，那这几年宇宙需要你的时候你都在哪里呢？就说刚才你明明看到孩子被冤枉，依然躲在远处，连理直气壮出现在孩子面前都无法做到。恩秀直接放话，我喜欢宇宙的阿爸，我有自信成为宇宙的好妈妈，所以我不会退出。恩秀赌上全部，一定要夺得这个位置。志敏到处浏览新闻，发现一位神秘的金画家作品卖出20亿，而且金会长也总向这位画家买画。志敏感觉是有蹊跷，四处托人帮忙调查是谁花费20亿买的画呢？他猜测可能是金会长，这貌似是财阀通用手段吧，利用买画洗钱，这也许会成为扳倒他的证据。看完新闻，志敏提前下班去找恩秀，看到院子里的葡萄，恩秀不好意思地说，你好像很喜欢葡萄酒，我准备亲手制作一些。志敏一撸袖子，好的，我们试试做葡萄酒吧。两人一起踩碎葡萄，画面看起来很唯美，但这味道怕是有点受不了，最后直接变细嚼。志敏带着投影仪，两人在天台看起电影，严俊买了食物跟恩秀一起吃饭，正好撞见两人在一起的情景，只能黯然离去。电影看到一半，温度渐凉，贴心的志敏为恩秀披上毯子，恩秀几次落泪，志敏帮其拿纸巾。电影结束，恩秀问起志敏，你不会想念宇宙的母亲吗？志敏表情不太自然地回答，我不想。择日不如撞日，恩秀直接表白，我想和你在一起，我喜欢你。志敏拒绝，对不起，我的伤口还没愈合，毕竟一朝被蛇咬，十年怕井绳。恩秀继续出击，我们都是带有伤痕的人，但我不想再因为害怕被伤害而隐瞒自己的真情实感。不管恩秀如何努力，志敏依然拒绝他的表白。回家路上回忆起两人之间的种种，一个掉头回到恩秀家。志敏刚才前脚刚走，严俊后脚上楼，他听到恩秀的表白，觉得逃跑的志敏是个犹豫不决的卑劣男人，无法给他幸福，而能给姐姐幸福的只有自己。志敏听到这番话，独自来到路边摊，自怨自艾，也是，我能给谁幸福呢？回到家，世美等在家楼下，一见面就质问前夫是不是跟恩秀在一起。志敏再次强调，我们已经结束了。世美自说自话，如果想结束这段关系，你为何没跟家人说我出轨的事？不就是等着我回头的那天吗？志敏表示，你错了，至少在孩子心中想给你留个好印象，告诉家人真相，万一他们说漏嘴咋办？世美一激动，直接说出自己跟恩秀见面的事，还警告恩秀赶快离开，不要觊觎不属于他的位置。女儿妥妥的工具人，推动剧情发展。志敏无语，当初给我制造伤痕的是你，整颗心凉透，无论如何都无法变得温暖，现在好不容易想要变得幸福，你又来阻挠，这不是爱，只是满足你的一己私欲。接下来的几天，志敏过着自己的生活，无视恩秀的慰问短信，却养成了时不时看手机的习惯，希望再次看到恩秀的短信，还故意等恩秀下课后再回家。其实志敏很纠结，一方面对恩秀有些心动，一方面又胆怯不敢开始新恋情。恩秀一看志敏不回短信，索性不发了。宇宙得了绘画比赛第一名，并希望在颁奖那天恩秀陪自己一起。
志敏在郑美珍店里买庆祝蛋糕，正巧遇到海英妈，知道是自家孩子先嘲笑宇宙后，她内心愧疚，主动帮志敏买单，还说起自己被恩秀教训。志敏这才知道女儿在学校受了委屈，恩秀出面维护孩子。海英妈不知好歹，继续追问志敏和恩秀的关系，还不忘在背后叨小肠，说恩秀长了一张诱惑男人的脸。志敏火气上来，讽刺海英妈，你果然应该重新接受家庭教育。志敏回到家，恩秀还未离开，志敏向她表达感谢，谢谢她保护女儿。其实志敏内心也有动摇，跟恩秀在一起，她也不自觉露出微笑，但她依然没有自信。恩秀一听有希望，乘胜追击，说着自己第一次遇到如此温暖的男人，在她糟糕的人生中闪闪发光。想要紧紧抓住这次机会的她有些激动，眼泪不自觉往下掉。志敏抚上她的面庞，拥抱恩秀，这个女人真是让人心疼。到了颁奖典礼当天，恩秀和志敏一同来到帝欧集团。恩秀焦躁不安，志敏握住她的手。后台的世美看到这场面，内心无比憎恨恩秀。金会长在一旁火上浇油，那个位置应该是属于你的。说着拿出 DNA 检测报告，证明恩秀是宇宙的亲妈。好了，世美成功知道真相，两人正式开始交往。志敏计划着要一起去看樱花展，一起听海浪的声音，还跟恩秀约定会慢慢向她靠拢，不掺杂谎言，真心实意待她。听了这番话，恩秀心里有点过意不去，怎么说她是抱有目的的接近志敏的。尹秘书得知 DNA 检测报告在会长手里，来见正在画画的金会长。金会长也喜欢画画，那位不知长相的金画家会不会就是他自己呢？自导自演去洗钱。尹秘书见事迹败露，主动担下责任，不过为时已晚。金会长已经开始反击，金会长找人去恩秀家翻出照片，然后交给世美，再由世美放在志敏的邮箱，接着又千方百计找到尹秘书的儿子，以孩子相威胁。尹秘书跪地祈求金会长，求他放过自己的儿子，只要是会长的吩咐，他都会全力以赴地完成。会长让他把多年前没完成的事结束掉，他再也不想看到恩秀和孩子同框出现的幸福模样。尹秘书只能被迫答应，会长很满意，打电话叫他手下先好好照顾尹秘书的孩子。志敏发现信封里面放着恩秀与女儿的合照，通过照片上的粉色毯子认出那是宇宙。正巧恩秀打来电话确认志敏是否安全到家，接着问起宇宙，拒绝不理孩子。志敏看着手中的照片，像是感觉到了恩秀的意图，而恩秀沉浸在幸福中。但每当想起志敏的承诺，保证对你真心诚意，不掺杂谎言，恩秀都会有些惴惴不安。怎么说，他靠近志敏的目的并不单纯，善良的恩秀担心伤害志敏。郑美珍送老公上班，她一直以为金会长在照顾恩秀的女儿，可老公打听了一下，金会长是独居，并无孙子孙女。郑美珍心急火燎地来找恩秀，告诉她事实，孩子不在金会长那里，还很有义气地帮恩秀打抱不平，说着会好好教育，现在又不知道把孩子弄到哪里去了。恩秀告诉郑美珍，她知道孩子不在金会长家，也知道了自己的女儿是被志敏领养的宇宙，她无法以亲生母亲的身份出现在女儿身边，只能从志敏入手，当宇宙的继母，求一个身份，名正言顺地守护着女儿。志敏通过楼下监控发现是世美把信封放入邮箱，质问她照片从何而来。志敏只是回答她已经找人做亲子鉴定，证实了恩秀是宇宙的亲妈，接着试图厘清二人关系，那个女人根本就是故意接近你，玩弄你，就为了跟自己的亲生女儿在一起。志敏并没有听世美的一面之词，她现在还无法对恩秀的行为下定论，但可以确定世美正居心叵测地破坏志敏和恩秀的关系，企图赶走恩秀。志敏警告世美不要动那个女人，世美近乎疯狂，那个女人就是在利用你，她根本不爱你。这句话正巧被在门口的严俊听到，志敏来到恩秀的家楼下，看到恩秀出门一路跟随其后。恩秀正在积极地找工作，志愿成为一名设计师。面试完，严俊来为姐姐换门锁，本来想问恩秀世美说那句话的原因，想想还是算了。严俊刚修完门锁，恩秀收到志敏的短信，今晚在我们家用餐怎么样？恩秀求之不得。饭间，志敏观察着恩秀，她贴心的就像个贤妻良母，先照顾宇宙，再照顾志敏，还帮女儿吹吹滚烫的饭菜。饭后，两人一起玩积木，志敏继续在一旁默默观察。跟孩子玩完，恩秀来到房间找志敏，志敏手里摸着粉色毯子，说起毯子的事，宇宙被领养时就裹着这个小被子，猜测是宇宙亲妈把孩子裹在毯子里遗弃了。过了这么多年，毯子变得破旧不堪，宇宙就是不愿意换新，只有盖着毯子才能睡个好觉。每当志敏听到这些，都会变得异常愤怒，到底是什么样的父母会选择遗弃这么漂亮的孩子，真的是句句扎心。恩秀丝毫没察觉到异常，临走前还在担心宇宙不喜欢两人交往怎么办，
志敏安慰他，孩子很喜欢你，没问题的。恩秀照常挽着志敏的胳膊，宇宙的姑姑在楼下目睹这一切，还听到两人的对话，立马拍下证据照片给爸妈看，父母开心不已，儿子终于谈恋爱了。志敏将恩秀送到家门口，眼神变得暗淡，目不转睛地盯着恩秀说着，你看上去很爱我。恩秀回复，肯定的呀，不爱的话怎么可能跟你交往呢。志敏听到这话选择相信恩秀，好吧，继续走下去吧，拉着恩秀一起回到家，想用羞羞的事试探恩秀的心意，本想帮恩秀脱衣服，恩秀想起家暴老公，转过身自己脱，志敏临时打住，不该有这种坏想法。恩秀诧异，志敏为何突然这样。志敏从口袋里掏出照片，当面问恩秀，这班里的孩子是你的女儿对吗？恩秀看到照片惊讶的说不出话，志敏见他默认，继续说，孩子是宇宙对吗？只要你说你之前并不知情，也不是有目的的接近我，我就会相信。恩秀选择向志敏坦白，我从一开始就知道宇宙是我的女儿，因为想跟女儿在一起就必须得到你的心。志敏受到打击，意识到这段时间的一切都是恩秀精心设计的，不知情的她被骗得团团转，还动了心，这些都不重要。志敏不能忍受她抛弃了孩子，现在却又想找回。恩秀本想告诉她真相，可志敏，我不听我不听，我无法再相信你。此刻她觉得恩秀是恐怖的女人，不择手段靠近宇宙。志敏警告她不要再出现在父女俩面前。志敏再一次受伤，又被女人骗了，一切都是假象。恩秀猜测着金会长从中作梗找他算账，每次恩秀如霜打茄子般来找金会长时，他都会有种胜利的快感，会长想得到的就是恩秀下跪祈求自己放过他。恩秀并不准备服软，他一定会竭尽全力保护女儿，不让老太婆得逞。金会长开心不过两分钟，又被恩秀气的直接甩出隐秘书偷拍他的照片，告诫他人是不会改变的，不要太相信隐秘书。恩秀约隐秘书见面，质问他为何这样，就不能放过自己，让他跟女儿好好生活吗？尹秘书本想解释，忽然注意到暗处有人。金会长聪明，使出这招测试了尹秘书的忠诚度。尹秘书立马转换说辞，我也没办法，抱歉，被唯一信任的人背叛。恩秀带来情绪，这段时间他暂时忘记了尹秘书跟金会长是一伙的，而这一切只是错觉。恩秀跟尹秘书划清界限，不想再有任何交集。恩秀身心俱疲，跟志敏分手，被尹秘书背叛，也失去了给宇宙上课的机会。伤心的宇宙给恩秀打来电话，志明告诉孩子老师很忙，以后不能来补课了。看到孩子跟恩秀通话，志明抢过手机挂断电话，交代孩子不要再跟老师通话，如果一直麻烦别人，老师会觉得很累。恩秀失去了光明正大见女儿的机会，只能躲在一旁默默观察，她不想就此放弃，等在志明家楼下，她为自己伤害到志明的行为道歉。一开始是抱着成为继母的想法接近志明，但交往后所有的情感都是真实的真心的，没有掺杂虚假成分。志敏不愿意相信恩秀的话，恩秀说出事实，孩子是被抢走的，并不是被抛弃的。志敏反问，既然被抢走，那过去十年你在哪里？恩秀无言以对，她无法说出自己过去在坐牢。志敏最后给出答复，你不会成为我们宇宙的妈妈，你根本就没有资格当妈妈。志敏依然在调查金画家，他觉得奇怪，为何金会长要高价购买没有名气的画家作品，怎么想都有可能在洗钱。同事不相信金会长会做出这种事，她可是国内最受欢迎的女企业家，是人们敬仰的对象，捐出去的钱都不计其数。一激动脱口而出，金会长是你的恩人，十年前疏通关系派你去当特派记者的就是金会长。志敏大吃一惊，立马接下采访金会长的任务，结束工作问起私人问题，为什么十年前帮我？金会长回答，那时候我刚失去儿子，为了走出痛苦，分散注意力，关注周边，赞助一些有能力的有为青年。这个时间线让志敏想起那时他在调查金会长儿子被杀事件，却在调查期间被调走，不禁勾起了志敏的怀疑，来到警局找熟人帮忙，他想见见会长的儿媳妇。而另一边，市长汇报刚才记者，也就是志敏，就是十年前调查的记者，曾经去探监过恩秀，被收买的狱警拦下。会长不禁感叹这奇妙的缘分，恩秀的女儿竟被那时想帮他的记者收养了。志敏回到家，看着等在家门口的恩秀，纠结着要不要过去。等待良久，恩秀离开，世美出现，说着风凉话，让他不要再出现，不然最难过的肯定是宇宙。尹秘书来找会长，一改往前态度，变得硬气，警告会长不要再试图分开恩秀母女。尹秘书早就知道恶婆婆会将所有事推到自己身上，她手上有录音证据，听完录音还拿出了文件。这段时间尹秘书私下调查了金会长的底细，不管怎样暂时牵制住了金会长。十年前恩秀爸被车撞死，尹秘书查看附近监控，发现肇事车辆有点不对劲，不知道这是不是会成为日后的证据。接着尹秘书联系了志敏，要求见面详谈关于金会长的黑幕。
他相信志敏的为人一定可以帮到恩秀。志敏约定结束手上的工作后见面。恩秀约志敏见面，想坦白所有事，却没能等到对方。郁郁寡欢的来到墓园向父亲倾诉，看到墓前的花花，猜到尹秘书依然回来看望爸爸，气愤的恩秀打给尹秘书，让他不准再出现。尹秘书请恩秀相信自己，他会揭露所有真相。恩秀一听，他现在就要知道事实。恩秀和志敏同时来见尹秘书，志敏以为这次偶然也是计划之中，两人还在楼下聊几天。恩秀正准备说这十年自己一直在监狱，尹秘书的尸体从天而降，摔死在路旁的车上。恩秀看清坠楼之人正是尹秘书，顿时崩溃痛哭。尹秘书被送往医院，恩秀和志敏随后赶到。警察来找志敏问话，尹秘书出事前曾与志敏联系过，志敏这才知道向他举报金会长的人就是尹秘书。尹秘书抢救无效死亡，恩秀悲从中来，眼泪不争气地流了下来。如今唯一信任他帮过他的人也已经死亡。次日新闻报道尹秘书事件，称尹秘书因为心理压力过大而自杀。金会长、恩秀以及志敏都看到这则新闻，金会长拨通电话询问对方为何没有发现录音和资料，而志敏赶来警局询问情况，正好看到为尹秘书辩解的恩秀，他表示尹秘书不可能会自杀，他有一位处在昏迷状态的儿子需要照顾，死前还约自己见面详谈，说完给警察看尹秘书发来的短信。但警察觉得恩秀悲伤过度，完全不信他的话，还表示尹秘书自杀之前还发短信给医院院长，让其代为照顾儿子。在一旁的志敏听到这一切，拦住准备离开的恩秀，志敏询问他和尹秘书的关系，提到尹秘书那天想向自己举报金会长，并让其帮助和照顾恩秀，得知又是金会长从中作梗，恩秀握紧了拳头，提着包转身离开。世美来找金会长，想要他帮忙把严俊签名会定在志敏妹妹的卖场里，世美想要拉拢小姑子，让其帮忙在宇宙面前为自己说好话，金会长一口答应，又问起世美前夫的事，世美表示志敏已经和恩秀分开。金会长乐开了花，看到金会长的表情，世美不禁好奇他为何这般痛恨恩秀。离开时联系严俊律师打听恩秀的情报，志敏来到尹秘书出事地点调查，他在天台上环顾四周，发现远处停车场的一辆货车正对着天台，志敏赶忙赶到停车场，打电话问车主要来行车记录仪。恩秀来到金会长办公室，质问他是你杀害了尹秘书吧，金会长淡定自若，反问恩秀是否有证据，他可不是跟恩秀一样的杀人犯，也是需要除掉别人，从来不自己动手，下个命令就行。当听到恩秀说尹秘书想要举报你这句话，金会长表情微变，被恩秀察觉，他反应过来，看来尹秘书手里有能制约金会长的证据，嘶吼地质问金会长，尹秘书手里握着的到底是什么，你这样横冲直撞对反派发文的行为是什么鬼。金会长大笑，恩秀本身就是不幸的存在，会给身边的人招来厄运，自己的儿子恩秀爸还有现在的尹秘书都是因为恩秀而死，下一个可能就会轮到宇宙。恩秀离开，他得尽快查出尹秘书手里握有什么证据。志敏联系了卡车车主借来行车记录仪，但距离太远，能勉勉强强看到尹秘书如蚂蚁般的身影，但无法看到他人。志敏发现尹秘书坠楼后楼梯里的感应灯自动亮起，这表示当时有人从楼梯离开，肯定还有第二人在现场。根据记录仪的时间，只要调查在这个时间段里出入大楼的人们，就能找到真凶。世美打听严俊是否见到了想见的人，严俊回答以后都不会再见面了，对方是有夫之妇，两人再见面不太合适。世美诧异，不是单身吗？为什么严俊会说已婚？看来自从上次在世美门前听到他对志敏说那个女人是利用你的后，严俊开始防着世美，但他实在想知道发生了什么，对世美提要求，以后采访都让志敏来做。世美只说尽力，毕竟前夫是犟脾气，不一定会答应。两人前几天还大吵一架。严俊继续追问，世美很配合地告诉他，我前夫有了交往的女人，但那个女人并不是真心爱他，是为了自己的一己私欲故意接近他罢了。一不小心，严俊知道了这么多消息呢。志敏拜托同事帮忙暗中调查尹秘书底细，查到他曾做过金会长的秘书。志敏思考着案件，尹秘书是金会长的手下，又交代自己帮助恩秀，上次带宇宙去参加 DO 集团的绘画比赛，恩秀直接晕倒，不禁让他怀疑恩秀跟金会长的关系，立马打电话询问熟人警察有没有找到金会长儿子被杀案的案件记录。警察正拿在手里，将凶手的照片发给志敏，志敏一看，这人不正是恩秀吗？回家翻出十年前收到的恩秀从监狱里寄来的信件，信件上署名池恩秀，前后一串联，十年前自己去监狱探视的犯人就是恩秀呀。志敏重新翻看当时的案件详情，他依然保留最初的观点，也许恩秀是对家暴的正当防卫，上司让他不要做无用功，十年前志敏为了案子跑了无数次监狱，恩秀拒绝见面，如果真是清白的，为何避而不见，一看就是在说谎。恩秀从尹秘书的灵堂回到家，
严俊自己开门等在屋内，他已经从室内处得知了恩秀要跟志明在一起的理由，也知道了恩秀在监狱里蹲了十年，他无条件站在恩秀这边，会提供帮助。恩秀被感动，可一般人听说他是杀人犯都会避之不及，而严俊不但不逃跑，还愿意帮助自己。在严俊心中，善良的恩秀绝对不会杀人，退一万步来说，假如真杀人了，恩秀对他的意义也不会改变。之后他约见情敌志明，坦白自己知道了一切，还帮恩秀解释姐姐绝对不是故意欺骗你的。虽然他喜欢恩秀，恨不得立马带他回美国，但他明白恩秀喜欢的不是自己。说完拿出一个信封，是他从恩秀家里找到的，私自带出交给志明。聊完，志敏去父母家接孩子，为了恩秀上绘画课，女儿郁郁寡欢，一直磨着老师送的项链。她一直想念着恩秀，还看到爸爸将老师的物品全部邮寄还回去，瞬间讨厌志敏，戴上耳机不愿跟他说话。回到家，志敏正准备打开信封，我的天，警察打来电话，给他发送了十年前恩秀报警的录音。志敏一听急匆匆出门，他有需要确认的东西，临走前来房间看望女儿，却发现女儿没有反应，志敏立马送女儿去往医院。另一边，志敏妈从宇宙口中套出话，知道了恩秀的住处，特地来见一下儿子交往的女人，问起两人为何分手。正聊着，志敏妈接到电话，得知孙女正在医院，恩秀跟着一同来到医院。宇宙因为感冒加重了哮喘，突然出现呼吸困难的情况。志敏妈招呼恩秀进病房看看宇宙，宇宙闹脾气，扭过头，下一秒却哭出声，嘴里说着反话：“老师，我一点都不想你，怎么可以一个短信都没有？怎么可以都不来看我一次？我每天都在等着你来。”恩秀不禁泪目，跟志明说出事实，这十年他一直待在监狱，新会长带走了宇宙，保证会照顾好孩子，实际上却命令尹秘书杀掉女儿。尹秘书于心不忍，将孩子送到孤儿院，之后便被志明领养。而尹秘书也不是自杀，这其中必有隐情。恩秀恳请志明相信自己，志明想到过去被恩秀欺骗，不敢贸然相信他的话，谎言这种事有第一次就有第二次，越想越生气，直接走人。恩秀祈求志明，他不会再奢望当宇宙的妈妈，只要能在孩子身边照顾就好，偶尔见见也行。志敏拒绝，如果恩秀所说属实，金会长会杀掉宇宙，那孩子跟恩秀在一起就是最危险的状态，他更不会让恩秀接近女儿。为了弄清楚事实，志敏再次来到孤儿院，打探宇宙被领养前的情况，真心实意的请求院长告诉自己。院长看出志敏的迫切，告诉他女秘书曾交代他不能告诉任何人关于宇宙领养前的信息。志敏更加确定尹秘书在防着金会长，回家为女儿收拾行李带去医院，看到桌上的信封终于打开了，里面满是被退回的信件，收信人都是志敏，每封信都是恩秀最后的希望，写满了对志敏的期望，希望志敏能早日帮他洗刷冤屈，他并没有杀人，还有身为母亲的义务，他要保护自己的孩子。最后一封信，恩秀告诉志敏孩子被送走了，心痛欲绝的他活下去的动力就是跟孩子再次相见。看完了信，志敏意识到自己错了，恩秀并没有抛弃孩子，他继续着十年前未完成的事，拿到恩秀报警的录音原件，请专业人员去除杂音，一顿操作发现了问题，可能这段录音是人为制作的。另一边，金画家的画展如期进行，主持人介绍金会长曾高价购买了一幅作品虚假的面容，通过光线变化展现出不同的表情，表达出一副想要回避真相的人类面庞。金会长意味深长地说道，人类的本身就是想要回避痛苦和残忍的真相。志敏出现质问金会长是否也有想要回避的真相，他真的以为儿媳妇杀死了自己儿子吗？金会长表示案件早已有定论，但志敏却说出案件疑点，不到50公斤的女人竟然力气大到能用刀刺向肋骨并产生刀痕，就算是恩秀杀死前夫，不该以家庭暴力引起的正当防卫来判决吗？而且为何偏偏这么巧在自己调查案件时被金会长送去当特派员，导致没有时间进行调查？金会长临危不乱，反咬志敏一口，不知感激就算了，还污蔑自己。金会长还谎称当时根本不知道志敏在调查案件。志敏等金会长表演完，拿出当年恩秀在狱中写给自己的申冤信，所有的信件都被退回，像是绝不能送到志敏手里一般。志敏猜测是尹秘书私底下动了手脚，这种事当然不会金会长亲自出面了，并爆出前不久被判自杀的尹某正是金会长的秘书，他曾约自己见面却意外去世，看来有人暗中阻止。志敏表示自己一定会调查出谁在从中作梗。另一边，准备离开的恩秀来见女儿最后一面，金会长来看望女儿，还说着要带走宇宙，此次前来他就是来给恩秀和志明下马威。一听金会长想带走女儿，恩秀出面阻止，金会长看他一脸担心女儿的模样，想到自己死去的儿子，你杀了我儿子是杀人犯，有什么资格在这里装好妈妈？志明出面解围，说恩秀是自己爱的人，所以完全有资格来医院看望女儿宇宙。说完搂住恩秀的肩膀，
竟无关紧要的监会长离开医院，被下了逐客令，监会长只能就此作罢。但他不会善罢甘休，这次战争已经开始，一家人在病房内听到了儿子说的话。宇宙看到恩秀扑到他的怀里，解释上次说的都是违心话，他其实很想恩秀的，并试探性的询问老师，你会一直来看我吧？恩秀不知如何回答，只是默默抱着女儿。躲在转角的世美听到志明说恩秀是自己的爱人，吃惊的捂住嘴。明明志明了解了恩秀的过去，为什么还是选择留在杀人犯的身边？妈妈跟志明谈话，父母一直以来没过多干涉儿子谈恋爱，哪怕好奇恩秀是哪里人，做什么工作，父母是什么样的人，都可以一概不问，只要儿子喜欢。但他们只想听儿子说句实话，两人是什么关系？志明回答，恩秀是我喜欢的人，但是两人都有过失败的婚姻，所以正在小心翼翼地建立感情和信任。在此之前，他希望父母不要掺和进来，给两人点时间。妈妈思考过后很理解儿子的立场，答应不插手两人之间的事。本来恩秀打算离开这里，但金会长公然找到医院，他担心女儿会遭遇不测，恩秀临时改变主意，他无法这样一走了之，只要一想到金会长会靠近宇宙就坐立难安，只有待在女儿身边保护他才能安心。恩秀祈求志明不要再赶自己离开，志明答应，他同样不能忍受金会长公然挑衅，用宇宙的安全开玩笑，他想跟恩秀做交易，两人做契约猎人，联手保护宇宙。说完，志明将恩秀送回家。恩秀一夜未眠，满脑子想的都是如何扳倒金会长，保护女儿。他想从尹秘书死亡事件开始，打电话到警局说有事要举报。金会长开始动手对付志明，向电视台施压，拒绝相关采访，又把志明调离新闻部。他想要志明就画廊的所作所为向他道歉，志明并不愿意低头，继续调查金会长儿子的案件。他找到十年前在监狱负责恩秀的狱警，问起 DU 集团儿媳妇恩秀的事。一听到 DU 集团，他表情突变。志敏继续发问，十年前为何阻止我探监恩秀，连寄出的信件也一并退回，但显而易见退回邮票是假冒的。如果志敏重新报道陈年往事，狱警会因伪造印章滥用职权接受调查。一听这些，狱警有些害怕，直接招供他是按照所长的指示做事而已。志敏立马派到同事帮忙调查所长身在何处。正说着，警察打来电话，找到了案发现场的监控，监控显示尹秘书进入建筑时手里拿着信封，身亡后遗物里并无此物。找遍所有监控，看见一位男子拿着信封从建筑离开，之后行动不明。可尹秘书的案件已按自杀处理，仅凭这点证据很难申请再次调查。画面一转，金会长拿到尹秘书手里的资料，信封里装有 DNA 检测报告和录音笔。他本来派帽子男去拿回证据，没想到事情闹大，不小心把人弄死了。会长也担心志敏会死咬自己不放，吩咐市长再去调查志敏亲戚朋友的情况，还有跟世美离婚的原因，要找到能撤走志敏的人与事。恩秀拿回尹秘书的遗物，想找找有没有其他线索，志敏愿意提供帮助，毕竟尹秘书死前把恩秀托付给志敏，志敏想守住承诺。虽然志敏妈答应儿子不干涉他跟恩秀的恋爱，但母亲有个请求，想跟恩秀吃顿饭。恩秀本着敬业精神答应陪着志敏演这出戏，毕竟两人是契约恋人。之后严俊来找姐姐，他特意为侄女宇宙买了漂亮的公主裙，他愿意做恩秀唯一的家人，帮助他，鼓励他。恩秀送严俊离开时，监视恩秀的市长看到这一幕，立马向金会长汇报。金会长一听，叫来世美开门见山表示，他已知道严俊一直在找的人就是恩秀，还在一旁说着志敏亲口承认恩秀是他的爱人，使出激将法借刀杀人，鼓励世美主动出击打败恩秀。世美也是容易被煽动，气鼓鼓的从会长办公室离开，他一定要竭尽所能挽回这份感情，只能从小姑子入手。知道小姑子是严俊的粉丝，故意将严俊的粉丝见面会定在小姑子工作店内，小姑子顿时没了立场，感谢世美让自己见到偶像。世美打感情牌，能帮到你我也很开心啊，虽然和志敏离婚了，但我依然把你当成家人。小姑子一听深受感动，不小心透露出爸妈和恩秀见面的事。志敏将尹秘书的遗物带回家调查，记录下手机通讯录里打过的电话。宇宙来房间找爸爸，因之前在病房听到志敏说的话，他问起爸爸是否喜欢恩秀老师，志敏连忙否认。宇宙说不管恩秀是家人的身份还是老师的身份，自己都会一直喜欢他，只要是爸爸喜欢的他都无条件喜欢。宇宙真的是神助攻。次日，志敏父母跟恩秀吃饭，妈妈问起两人是怎么认识的，志敏回答出差时认识的，两人很聊得来。听说你有一次失败的婚姻，那孩子呢？志敏抢答没有孩子。简单了解了家庭背景后，妈妈问儿子你喜欢恩秀什么呢，志敏有感而发，跟他在一起很温暖，充满能量，说完有点不好意思。用餐完毕，世美赶到，看着志敏帮恩秀开车门送他回家，
心里嫉妒的要命。见过了志敏的父母，恩秀很庆幸宇宙有这么疼他的爷爷奶奶。志敏也一改之前的态度，允许恩秀随时去见宇宙。恩秀向志敏表达感谢，志敏前脚刚走，世美出现大骂恩秀脸皮厚，还去见了志敏爸妈，并警告恩秀赶紧滚蛋，不然他就把恩秀坐过牢的事公布宇宙，让他丢尽颜面。恩秀看出世美所做的一切都是为了跟志敏复合，他根本没有设身处地的为宇宙着想。恩秀说中世美的内心，他气得揪住恩秀的衣领，既然给过你机会离开，你不愿意，就别怪我心狠手辣。晚上，恩秀和志敏翻来覆去睡不着，虽说是契约恋爱，但两人满脑子想的都是彼此。次日，志敏调查尹秘书通话记录和短信记录，来到尹秘书儿子入住的医院，向院长了解情况。院长想到尹秘书死亡当天，他从医院看护那边听到了奇怪的话。尹秘书在失去意识前，嘴里不停重复着数字6049。志敏思考着这个数字代表什么意思呢？这时，同事发来所长入职的公司地址，志敏一看，来见金会长。他首先表达出，身为父母，超级理解金会长失去儿子悲痛之情，可能会被这种情感蒙蔽了双眼，错过了真凶。但金会长听不进去，他就是认定恩秀杀了自己儿子，还很好心地提醒志敏，跟恩秀纠缠一起准没好事，还威胁志敏，如果让孩子知道志敏不是亲生父亲，他该多难过呀。志敏明白了金会长的办事方式，只要别人不如自己所愿，就用威胁的方式强迫别人屈服，不禁同情起恩秀的遭遇，他该过得多么艰难。说完自报家门，拿出10年前恩秀的报警录音，说着里面有人为造假的成分，然后又说出10年前有人阻止自己去探视恩秀，他已经查到谁在背后捣鬼。正说着，在 DU 集团任职的所长因急事来到办公室与志敏碰面，志敏自我介绍，所长表情不太自然，志敏起身离开，走之前警告金会长不要再出现在女儿身边。金会长有些慌张，志敏查到的线索越来越多，他得采取行动才行。恩秀终于能随意见女儿，给她上课，为她做饭，抱着宇宙仿佛拥有了全世界。世美来找志敏妈诉说着自己的真心，想跟志敏复合，没有爸我活不下去，请求志敏妈帮帮自己。见长辈不愿帮忙，世美说出恩秀曾坐过牢的事，而金会长又重新接受了电视台的采访，人前装作慈善家，当说到已死儿子，他当着全国人的面坦白，我的孙女还活着，当初我儿媳妇抛弃了孩子，却骗我说孩子死了，现在孩子已经被其他家领养。金会长继续装作是受害者，控诉恩秀不但夺走儿子的生命，还迫使他与亲孙女分开，真是做贼的还抓贼。电视台炸了锅，纷纷出去寻找恩秀，志敏和严俊前去保护恩秀。与此同时，世美在小姑子的帮助下见到女儿，恩秀打电话给宇宙确认她的情况，宇宙并未接听。恩秀去找孩子，家门口满是记者，志敏及时赶到将她拉走。另一边，小姑子帮助世美，给她制造机会跟宇宙见一面，世美一脸慈母样，诉说着对女儿的思念之情。小孩子比较单纯，世美几句话宇宙信以为真，他相信妈妈还爱着自己，只是怕自己再次逃跑才没有出现，但一直在周边看着自己。宇宙心软，他还是想妈妈的。志敏带恩秀回家避风头，跟他分析金会长的行为，在媒体前承认宇宙的存在，相当于战前预警，意思就是让恩秀他们知难而退，不要再调查尹秘书死亡事件，也别想着重新帮恩秀伸冤，惹他没有好下场，来呀，互相伤害呀。志敏继续摊牌，告诉恩秀自己就是10年前要去监狱采访他的记者，一直都有申请会面，但总被拒绝，而恩秀写的信也被退回，这一切的始作俑者就是金会长。恩秀也说起陈年往事，为了躲避家暴的老公，她离家出走，独自在外居住，但老公阴魂不散，找到恩秀继续施暴。为了保护肚子里的孩子，她拿起身边的刀警告老公不要靠近，但她并没有杀人，只是想装装样子吓退老公，最后反被推倒失去意识。再次醒来时，恩秀手中握着凶器，一旁的老公已经死亡，恩秀被误认为凶手，抗诉时本想从正当防卫辩护，可证人护士临时反悔，不愿出庭证明父亲也在四处奔波中意外死亡。恩秀本想自杀，但看到孩子的照片，不忍心丢他一人在世上，从今往后女儿成为他活下去的动力。出狱后才发现金会长一直在欺骗自己，一波未平一波又起，志敏妈来找儿子，一拳拳捶在儿子身上，责怪儿子怎么能跟坐过牢的女人交往，还是个杀人犯。他强烈反对两人继续走下去，让儿子赶快赶走恩秀。志敏说出真相，恩秀是宇宙的亲妈，还向妈妈解释她并不是那种人，而是受了冤枉才会入狱。妈妈半信半疑，对恩秀产生戒备，不解儿子为何如此坚信恩秀蒙冤。在志敏眼里，恩秀很爱女儿，为了能堂堂正正地出现在女儿面前，在狱中苟延残喘地熬了10年，他想帮助恩秀，让所有人知道事情的真相。
世美与女儿见完面才知道千惠章自作主张搞了这么一出。严俊警告世美，如果欺负恩秀的人中有世美的存在，那两人的合作关系也会随之解除。次日一早，世美来见金会长，他意在赶走恩秀，并不想伤害孩子。说完主动接下此事，会给金会长一个满意的答复。大众纷纷议论金会长孙女的去向，在此关头，金会长依然参加志愿者活动，受到吃瓜群众的称赞。这种时候依然献身公益，太善良了吧。志明主动接下任务去采访作秀的金会长，问起金会长怎么知道宇宙就是孙女。金会长把一切推给已死的尹秘书，说着尹秘书发现了宇宙的存在，又偷偷做了亲子鉴定。从这句话，志明认定金会长是个可怕的女人，说的话真真假假，为了达成目的不择手段，但他也没辙，只能向金会长三番五次强调不希望女儿受到伤害。占有优势金会长期待志明接下来的表现，他要根据志明的行为来确定下一步的走向。志明明白了，若想安静的生活就停止调查。看志明有些许动摇，金会长给他点甜头，交代市长联络各大媒体不要再报道有关孙女的新闻。恩秀开始调查十年前的事，先从证人护士入手，调查到她被化妆品公司选中进入 DO 集团工作。恩秀找到护士自我介绍后，给了对方自己的联系方式，希望他能说出当年的真相。志敏这边从监控看到尹秘书生前手里拿着信封，信封上有所属机关的标志，是一家基因研究所。志敏前去调查尹秘书生前做了两份基因检测，但因志敏不是本人，所以无法拿到文件。志敏好奇，一份应该是恩秀和宇宙的基因检测，那另一份是谁的呢？盲猜是宇宙和金会长的。而紧追恩秀不放的记者们来到郑美珍的面包店，试图挖掘到有用新闻。美珍老公来到店里，听说老婆跟杀人凶手恩秀熟识，不可置信，我老婆这么善良怎么会跟杀人犯是朋友？说完赶走记者们。郑美珍让恩秀暂时不要来找自己，万一多事的记者深挖报道她的过去，幸福的婚姻生活就到头了。恩秀时刻守护着女儿，哪怕孩子在奶奶家，她也等在店外。正好碰到志敏妈，长辈让恩秀进屋给她做了好吃的饭菜，志敏妈不会妨碍她见女儿，但希望恩秀不要跟志敏牵扯上关系，真相大白后希望她自动消失。恩秀心里难过，坐在小区的秋千上，想起过去的种种，如果那时候离开就好了，因为自己的存在让志敏妈和朋友感到疲惫。恩秀很自责，志敏倒觉得最辛苦的是恩秀，一切都不是恩秀的错，所以不需要有任何负罪感，两人要做的就是一起揭开真相。之后跟恩秀共享情报，尹秘书生前手里拿了两份基因检测文件，遗物中却没有相关物品，看来是被人拿走了。志敏猜测另外一份肯定跟金会长有关，接着又问起恩秀数字6049的含义。与此同时，金会长也得到了数字的消息，两边同时调查数字的含义。市长继续汇报，恩秀暂住在志敏家里，曾私下找过护士，哎，感觉反派对主角们的行动了如指掌啊。宇宙的姑姑时不时带孩子偷见世美，宇宙心不在焉给恩秀打电话，有点想念老师。世美一听有些伤心，但还是强打精神表示以后要对宇宙更好才行。说完发现宇宙戴了新项链，宇宙来了镜头炫耀着是恩秀送的，刚说出口气氛瞬间尴尬了。回家路上，宇宙告诉姑姑，虽然重新见到了思念已久的妈妈，但并没有感觉多开心，反而总想起老师，跟老师在一起时更自在些。世美隐隐不安，为宇宙介绍更有名的绘画大师，是让那些社区小老师望尘莫及的存在。宇宙不开心，他最喜欢的就是恩秀。世美沉醉在自己的世界，丝毫没发现女儿不乐意。宇宙说想和妈妈世美一起画画，世美觉得相比于自己这个外行，还是跟大师一起画比较好。宇宙情绪低落，世美赶紧答应女儿的请求，不让孩子失望。宇宙瞬间展露笑容，说着从恩秀那里学到的画画技巧。世美听着女儿诉说，电话响起，直接打断宇宙的话。宇宙想起过去生病躺在床上，迷迷糊糊听到世美打电话的声音，关门的声音，之后被浓烟呛醒。世美挂了电话，急匆匆赶回公司，交代宇宙等姑姑来接，可姑姑在忙没接到电话。懂事的宇宙让妈妈去工作，自己能找到回家的路。世美一听放心离开，前脚刚走，后脚宇宙被金会长接走，还发送了孩子的照片给恩秀，孩子坐着船在水上玩耍。金会长好奇，如果当初尹秘书将宇宙扔进水里，就不会有接下来一连串的麻烦事了。恩秀祈求金会长不要动孩子，他愿意乖乖听从吩咐，两次都是世美接了电话后离开宇宙，以至于孩子遇到危险。恩秀根据金会长提供的位置赶到目的地，见到女儿安然无恙放了心。金会长所做这一切就是为了赶走恩秀，只要他离开自己的视野，大家都是安全的，一看见恩秀就会触碰金会长疼痛的过去。最后不忘警告恩秀，你最好照做，不然我随时都能抢走你的东西。一家人找不到宇宙，姑姑向志敏道歉，说出帮赤梅打掩护的事。正好恩秀背着女儿回家，
恩秀身心俱疲，她担心金会长继续对女儿不利。赤敏安慰恩秀，没事的，宇宙现在安全的在我们身边，以后也会依然如此，我会守护你们母女俩。趁此机会表白，表面上我故意推开你，但其实我是爱你的。恩秀强忍内心的欲望，她答应过志敏妈会离开的，不可以眷恋其他。志敏看出恩秀的动摇，继续说着，只有跟恩秀在一起才是幸福的。说完抱住恩秀，妈妈在门外听到二人对话，第二天找上恩秀，妈妈希望儿子幸福，可志敏偏偏喜欢有前科的恩秀。恩秀跪地道歉，妈妈真的很想赶走恩秀，儿子亲口说出跟恩秀一起才是幸福的，身为母亲不忍心看孩子伤心，但她接受不了恩秀有案底，让恩秀证明她不是杀死前夫的真凶。恩秀不停道歉，伤害了这么善良的妈妈。志敏妈让儿子向家人保密恩秀的过去，这种事没必要大家都知道，到时候一起闹心。事后世美向志敏道歉，志敏终于能坦然地面对世美。世美解释着，那时候连续流产，身体和心理都达到了极限，所以才出轨了。世美积极争取，志敏拒绝，现在她放下过去，想要和恩秀幸福地在一起，而世美已经成为她过去爱过的人。搞定父母和前妻后，一家三口一起去试婚纱，一起外出，一起去看望恩秀爸。志敏向岳父发誓会一直陪在恩秀身边，给她幸福。到了结婚典礼前，金会长依然鼓动世美闹事。典礼当天，世美赶到现场之后，宇宙失魂落魄地回到座位上，在典礼即将开始时流下眼泪。大人们发现异常，宇宙起身问起恩秀，老师您是杀人犯吗？真的杀人了吗？小剧场，10年前恩秀被前夫推到地上晕了过去，没一会儿前夫被杀，凶手拖动了恩秀的身体嫁祸给恩秀。而世美虽不舍得，但得知两人将要结婚也只能放手。她向公司申请休假一段时间，想去外面散散心，可金会长还没就此作罢。她来到婚礼现场，看着恩秀的婚纱照，打电话给世美，说着看来你不能遵守和我的约定了。既然如此，她准备自己动手。世美感觉到不妙，起身赶往婚礼现场。金会长找人给恩秀送去结婚礼物，她跟前夫的婚纱照。恩秀一把将照片撕毁，她没有被金会长小计谋所影响。此时场内的宇宙到处寻找自己的花圈，那可是恩秀亲自帮他做的。宇宙想起应该是刚才去新娘室看望恩秀时随手放在屋内了，返回寻找。金会长拿着花圈出现，但金会长并未与宇宙多说什么，而是转身离开房间。在门口遇见赶来的世美，两人开始在门外谈话。金会长对世美循循善诱，让她说出内心真实的想法。你就放任那种可怕的女人做宇宙的后妈吗？世美也是没让我们失望，直接怒吼出声，我能有什么办法？就算是杀人犯，志敏依然喜欢她。金会长目的得逞，蠢不自知的世美根本不知道宇宙就在屋内。她还请金会长赶快离开，不要伤害孩子。宇宙得知恩秀是杀人犯的消息，吃惊的捂住嘴。她恍惚的回到典礼现场，在举行仪式时流下眼泪，吸引了长辈们的注意，仪式被迫暂停。宇宙问起恩秀，老师您是杀人犯吗？真的杀了人吗？大家都以为宇宙弄错了，宇宙低声说着，我亲口听妈妈说的。恩秀沉默不语，她没有为自己做任何辩解。宇宙有些恐慌，不准爸爸靠近，跑出礼堂，没跑几步突发哮喘。家人们在病房陪伴宇宙，越想越不对劲，都亲自去问恩秀。知情的妈妈拦下老公和女儿，得知真相的爸爸大发雷霆，怎么能杀人犯进我们家门？妈妈请他安静，宇宙需要休息。而宇宙的检查结果出来，病情似乎恶化，需要进行更严密的检查。志明让恩秀先回家休息，整理心情，等宇宙病好后再慢慢跟孩子解释，给他时间接受这个事实。恩秀打算亲口跟宇宙说明情况，这个时候他要堂堂正正地站在女儿面前。恩秀回到家里，不停回忆婚礼上的场面，他绝对不允许别人伤害女儿。另一边，严俊质问世美为什么要跟孩子说出真相。世美惊慌失措，自己只是去阻止金会长，没想到孩子在房间里听到了一切。听世美这么说，严俊看穿这一切，原来都是金会长的阴谋。世美才反应过来，准备赤手空拳找金会长算账。严俊制止他，从现在开始他要亲自对付金会长。严俊开始私下扩展人脉，与其他女财阀联络感情，表达出与 DO 合约到期后想跳槽别家公司的意愿。毕竟金会长身上有些不好的传言，女财阀一听也是，金会长一直以清白的形象自居，但最近业内却爆出一些流言蜚语，让其形象大打折扣。严俊一听来了兴趣，女财阀八卦之火熊熊燃烧，对同样八卦的严俊很满意，约他改天一起吃饭，大家好好聊聊。宇宙醒来，他把头转向一边，不想跟爸爸说话。恩秀来到病房，宇宙把身体转到另一边。恩秀先向孩子道歉，没能告诉他真相，是担心宇宙不喜欢自己，接着又向孩子保证绝对没有做过坏事，并愿意赌上一切向宇宙证明。跟孩子解释完，恩秀回家，志敏留在医院照顾宇宙。
这时内疚的世美来到医院，打给志明，想当面向他解释自己真不是故意的，只是比较无脑，所以才被金馆长利用了。志明不接受他的辩解，挂断电话。好事不出门，坏事传千里，邻里街坊议论着恩秀是杀人犯。志明妈选择无视，在医院门口碰见世美，上去就是一巴掌，气不打一出来，破坏别人的婚礼有什么脸来这里。世美也很委屈，抱怨为何从以前流产到现在志明妈都对自己如此苛刻。恩秀刚走没多远，才发现带给志明和宇宙的换洗衣物还拎在手里，打电话联系志明时，听到周围人熟悉的手机铃声，大脑中隐藏的记忆被唤醒。前夫被杀当晚，他听到有人在身边吹着同款口哨，立马跟志明共享线索。案发当晚房子里还有第三人，除了口哨声其余都想不起来。志明看出恩秀的不安，表示自己一定会证明恩秀是无罪的。画面一转，远处一位黑帽男监视了两人。志明送走恩秀回到医院，黑帽男一路尾随来到宇宙的病房外，没想到恩秀返回病房，发现了鬼鬼祟祟的黑帽男，男子拔腿就跑。恩秀察觉到不对劲，追上前去拦下帽子男。他早在跟志明聊天时就察觉到有人在不远处监视，此人是恩秀前夫的司机，隐秘书生前曾和司机见过面。志敏查到隐秘书通话记录，一直联系司机，问他对6049这个数字有没有印象。司机跟踪志敏也是为了说出自己知道的信息。其实司机也对隐秘书的死抱有质疑，隐秘书死之前对司机说了关于前夫的事。在恩秀还是金会长家儿媳妇时，有次回娘家，司机送喝多的前夫回家，前夫在家里耍酒疯，大喊大叫。金会长命令市长将前夫送回卧室，前夫不乐意了，对市长大打出手，金护长喝令让他停止。前夫边道歉边从钱包里拿出支票甩在市长脸上，金护长觉得丢人，让司机先回家。司机走为上策，刚出门发现手里还拎着前夫的包，又送回金护长家。在玄关听到母子俩的对话，金护长教育儿子不要再变得不堪，身为公司高层在外面丢人现眼。儿子一听不乐意了，反问金护长装妈妈的游戏好玩吗。与此同时，金护长烧毁了从隐秘书处拿到的资料，包括他跟儿子检测报告还有录音笔，里面的内容正是司机跟恩秀说的原话。恩秀听了司机的话，猜测到金会长应该不是前夫的亲妈。再看看宇宙这边，经过一系列检查，确认宇宙得了和哮喘相似的病，肺动脉高压。因为病症与哮喘相似，所以家长并未注意，耽误了治疗，现阶段只能吃药来缓解。万一药物治疗不管用的话，最多只能活一年。志敏受到打击，不忍心告诉恩秀真相，谎称检查结果没有问题。医生开始治疗，宇宙反应强烈，出现呕吐症状，药物治疗完全看不到效果，从目前的情况来看只能走移植一条路了。但肺部移植与其他器官移植不一样，捐赠者必须脑死亡后才能实施手术，捐赠者本身有限，找到合适的人选需要花费大量时间，宇宙不知道能不能撑到那个时候。除此之外还有一条铤而走险的路，生体肺移植，就是将活人身上的肺部进行切除移植给患者，但之前并没有先例，是危险系数大的手术，弄不好捐赠者也会死亡。志敏自告奋勇接受匹配检查，这时恩秀进门也要求接受检查。医生查看家属信息，上面只写着监护人爸爸志敏。医生提醒这种手术只能是有血缘关系的人才能移植，两人面面相觑，谁都没勇气说出恩秀就是亲妈的事实。怎么说现在让孩子知道真相不太好。金会长得到孩子生病的消息，就见恩秀一脸幸灾乐祸，听说孩子活不久了，所以妈，我让你走的时候你就应该离开，现在好了，要亲眼目睹孩子死掉。恩秀忍不了金会长诅咒自己的女儿，直接上前抓住她的头发，再掐住她的脖子，让金会长去死。市长赶到拉开恩秀，举起拳头就要打人，被金会长制止。市长这么激动，不会是他的亲儿子吧。在金会长走后，恩秀看着手中的头发，吼吼做 DNA 去了。长期待在医院的宇宙察觉到自己这次病的严重，志敏安慰女儿没事的。懂事的宇宙问起恩秀的事，志敏说起第一次知道恩秀是杀人犯，他也跟女儿是一样的反应，但平静下来后想要相信恩秀说的话，还帮恩秀解释当时恩秀肚子里有小宝宝，为了保护孩子才不小心背负了罪名。宇宙关心孩子的下落，正巧护士来了通知志敏检测结果出来了，不是合适的捐赠者。而恩秀之前偷偷联系的严俊动员所有人脉走后门做了检查，与孩子匹配。恩秀表示我们的宇宙由我来救活。拐角处的宇宙听到两人对话一脸疑惑，两人来到医院外相谈，现在的情况就是恩秀匹配，但在法律上还不是家人，就是两人还没领证，所以无法移植。现阶段最重要的就是认证恩秀为亲生母亲。志敏担心恩秀的安危，这个手术太危险，稍有不慎捐赠者也会死亡，恩秀坚持一定要救活女儿。志敏一方面舍不得恩秀冒险，一方面又不想看到女儿再受病痛的折磨，
深夜时独自在病房外哭泣，宇宙听到两人的谈话，晚上又听到爸爸在病房外哭泣的声音，他开始担心起自己的病情。赤敏思考着现在的情况，恩秀能够移植，但从法律上讲，他跟宇宙没有任何关系，没有资格捐赠。当务之急就是证明恩秀是宇宙的妈妈，然后进行手术。可赤敏也担心恩秀的安危，手术风险大，很有可能死在手术台上。但女子本弱，为母则刚，只要是为了孩子，就会义无反顾去做。看着眼前坚定的恩秀，赤敏于心不忍，她去冒险。姑姑发现赤敏神色不对，跟爸妈说起此事，爸妈担心赤敏隐瞒宇宙的病情，打算第二天闭店去医院看望孙女。严俊私下跟女财阀见面，女财阀提起金画家，3年前金会长开始投资金画家，因此金画家一跃而上，挤入画家圈子，却从不露面，也没有其他的买家，只有 DO 集团在不断购画，金画家得益于此，身价暴涨。最近金会长竟花费20亿韩元买下金画家的作品，有些人就去私下打探，发现金会长常常去到南洋州的别墅，而金画家的工作室就在那附近，大家瞬间会意，金画家就是金会长私下利用买卖画作洗钱呗。恩秀正在证明自己就是宇宙的亲生母亲， DNA 检测结果证实了恩秀是孩子遗传学上的母亲，但还要通过伦理委员会的判定，毕竟孩子不是恩秀亲手抚养长大，他需要证明自己是不求回报的捐赠，这时就需要提供证据证明这10年间恩秀是思念孩子的，比如一直收藏的孩子照片或者物品，如果有证人就更好。金会长得到消息，来到医院拜访院长，他曾经投资过这家医院，并冠冕堂皇地说着很荣幸为医疗服务系统做贡献，寒暄几句，金会长进入正题，了解伦理委员会，装作慈祥奶奶的样子，请求院长救活孙女，那可是我唯一的血脉啊。住院的宇宙情绪激动，拒绝吃药，只想回家，不知情的爷爷奶奶要带孙女回家，赤敏制止，训斥女儿回到床上去，宇宙哭喊着反正怎么都是要死掉。恩秀进门向女儿解释，赤敏带家人回避，恩秀告诉女儿我一定会救活你，因为心债，然后说起过去年幼的女儿生病没有得到好的救治，成了恩秀一辈子的遗憾，所以现在她要消除遗憾。恩秀继续安抚宇宙的情绪，让她乖乖接受治疗，然后回归正常生活，跟朋友们开心玩耍，做着喜欢的事，跟爸爸幸福生活，只要宇宙健康生活，这就是恩秀最大的心愿。宇宙慢慢平复心情，愿意乖乖听话，恩秀陪伴在熟睡的女儿身边，摸着孩子的脸自言自语道，不用畏惧，妈妈一定会守护你的。而智敏向爸妈坦白，宇宙生了很严重的病，必须要接受移植才能继续活下去，而身为母亲的恩秀将会为宇宙移植。爸爸和姑姑听到这个消息大吃一惊，恩秀买了严俊小时候最爱吃的核桃饼干向他表示感谢，严俊心知肚明恩秀的选择，让姐姐放手去做，自己会帮恩秀挡住所有妨碍他的人。世美突然出现，好奇两人又在策划什么，让严俊给自己一个解释。喝多的世美来找恩秀，他从严俊口中得知了一切，庆幸还好捐赠者不是智敏。其实世美心里也充满愧疚，看着恩秀为孩子不顾一切的样子，显得他是那么不堪，不是一位合格的母亲。他拜托恩秀救活宇宙，这样自己还有向宇宙求得原谅的机会。次日恩秀来法院查阅10年前的案宗，他曾承诺过女儿要证明自己是被冤枉的，会堂堂正正地站在女儿面前。接着又来到离家出走后租的房子楼下，闭上眼回忆起当时的情景，哎呀妈，还真的想起了点啥。朦胧间看到一男子从面前走过，立马打电话告诉智敏。智敏爸妈在医院照顾孙女，心疼受苦的孩子。宇宙好奇为什么自己要接受老师的捐赠才能康复呢？智敏妈简单地向孙女解释，你的肺部出现了问题，需要正常的肺去修复，但只有恩秀符合资格。可宇宙并不想接受恩秀的捐赠，他对恩秀充满质疑。智敏妈帮恩秀解释，如果不是很爱你，是无法做出这样的决定的。大家本以为只要接受手术，宇宙就会康复，可智敏突然接到院长的通知，伦理委员会被取消了，并以手术危险、国内之前没有先例为由撤销了手术，取而代之的是让国外的权威专家进行手术，经验相对也比较丰富。智敏知道又是金会长的背后操控，来面见金会长，猜不透他葫芦里卖的什么药。现在的情况就是，只要智敏答应，宇宙就能去国外接受手术，成功率大大提高，还不需要恩秀亲自捐赠，能同时保护2个深爱的女人。智敏担心金会长又在计划着坏事，会长一副真诚的模样说着，这是大人间的恩怨，与孩子无关，不管怎样他都想救活孩子，再怎么说宇宙也是自己的血脉啊。但他提出要求，只要赶走恩秀，他会放过智敏和女儿好好生活，不管时间如何流逝，他都无法从儿子死去的阴影中摆脱出来，并且会一辈子诅咒恩秀。智敏有点动摇，毕竟这是能救孩子的唯一方法，看看眼前的金会长不像说谎的样子，纠结着要不要答应呢。
戚护长得知严俊跟对手公司代表频繁接触，跟严俊约在南阳州别墅见面，两人喝着红酒，严俊故意将红酒洒在裤子上，去别墅内进入洗手间。之前严俊暗地里调查金画家，发现大批画作被送来别墅内，这次他找理由来到别墅内查看，在地下室发现一间房间，忽然市长出现，还要检查严俊的手机，确定没有奇怪之处，放严俊离开。郑美珍来医院看望宇宙，跟姑姑聊了几句，问起恩秀和志明怎么样了。姑姑回答两人根本没有分手的想法，怎么能和救活自己女儿的人分手啊。郑美珍这才知道宇宙生病，恩秀要为孩子捐肺。志明找到恩秀，跟他说了伦理委员会被取消，只有金会长才能救女儿的事。志明想抓住这次机会向恩秀提出了分手。市长在一旁监视，汇报给金会长，金会长开心极了，为志明预定去国外的机票。志明回家收拾行李，可恩秀还是放心不下，生怕金会长在背后使坏，找到院长请求他重新召开伦理委员会，并揭露金会长虚假的嘴脸是为了阻止他拯救女儿才故意演了这出戏。院长当然不相信，毕竟金会长每年投资了医院不少钱。恩秀拉住想要离开的院长，说着自己手里有证据，应该是女儿和金会长的鉴定报告，证实两人不是亲子关系，他没有权利干涉别人家孩子的手术问题。到了出国的那一天，金会长也一同去往国外，得到消息的记者们赶到机场进行采访。金会长一副伪善的嘴脸，快到登机时间，金会长接到志敏的电话，志敏告诉他我和宇宙不用去国外了，马上就要召开伦理委员会。金会长强压怒气，身旁的电视上播放着关于金会长利用高价购买画作筹集秘密资金的新闻，周围记者立马围过来，市长掩护金会长离开。这一切都要感谢严俊，他录下了与女财阀的聊天内容，并告诉志敏，志敏存下录音，跟公司上层联手深入调查，了解到别墅就是藏画地，再由严俊去别墅打探。志敏交代他一定不能用手机录音或拍视频，容易被发现。严俊事先在纽扣上装上监控，走进地下室拍下了里面的画作，却装作是用手机拍摄的样子，最后离开时被市长发现，上交手机接受检查。最后志敏再跟恩秀演了一出苦情戏，让金会长放松警惕，再由恩秀去找院长。伦理委员会上郑美珍出席，为恩秀作证他是如何疼爱女儿，多么想亲自抚养女儿，送走孩子后日夜思念着女儿。经过众人的讨论，通过审核，金会长闯入，以亲奶奶的身份大发雷霆，我孙女有什么闪失你们担待得起吗？恩秀拿出金会长和宇宙的检测报告，两人并无亲子关系，所以他没有资格干涉别人家的事，并向金会长宣战，从现在开始我要跟你对抗到底，发掘那些想被金会长掩埋的过去。另一边，帽子男因为聚众赌博被警察抓走，看来后期他会曝光金会长的勾当呢。恩秀的反击正式开始，金会长利用买卖画作洗钱的事被公之于众，检察官采取行动，开始详尽调查公司的账目。而志敏第一时间告诉女儿好消息，很快就能进行手术，可宇宙担心手术有风险，恩秀会有生命危险。志敏在病床旁安慰女儿，只要做手术就可以康复，不用再饱受病痛的折磨。手术前志敏来看女儿，因没有勇气面对面向宇宙道歉，他留下一封信在病房，忏悔过去抛下宇宙的行为，阻碍宇宙跟恩秀变亲近的行为，还帮恩秀解释他是被冤枉入狱，并不是杀人犯，而在宇宙面前的恩秀才是他真正的模样。上集结尾我们说到，帽子哥因赌博被警察抓捕，带回局里审问，警察看他眼熟，拿出隐秘书案件的资料，案发现场附近的监控真真切切拍下过帽子哥的正脸，警察立马通知志明，此男子前科累累，暴力行为、杀人未遂等等。警察问话帽子哥他的赌博钱款从何而来，帽子哥拒不回答。接着屋内志明又说起隐秘书，还拿出监控证据，除此之外通过手机基站信号显示，隐秘书死亡时帽子哥就在案发现场附近。帽子哥略显不自在，志敏乘胜追击，质问他是否受金会长指使杀害尹秘书，帽子哥一直闭口不言。警察犯了难，光靠监控无法给帽子哥定罪，现在警察们又没有调查到其他线索，只能想方设法引诱他自首。为了寻找突破口，志敏检查了帽子哥的随身物品。医院内，郑美珍带着郑国和朋友们来看望宇宙，孩子们有说有笑，宇宙展露笑颜，恩秀在病房外看着女儿的笑脸。郑美珍来和恩秀聊天，她劝恩秀告诉孩子自己就是亲妈的事实，恩秀认为时机还未成熟，现今最重要的是宇宙恢复健康。郑美珍担心万一手术出现问题，恩秀可能一辈子都没机会向宇宙说出秘密。恩秀给自己打气，母女俩都会好好的，等一切都解决，恩秀还要光明正大的上门拜访志敏爸妈，还要一家三口去旅行呀，参加宇宙的入学仪式、毕业典礼什么的，这只光想象都让人无比憧憬。巧的是志敏妈正好来到医院，正好在拐角处听到恩秀说的话，
金会长接受偷税漏税调查，被检察官传唤，他淡定表示，从商人的角度出发，发掘金画家的发展潜力和价值，才会多次购入他的画作，买来后全权交给手下管理，完全不知道管理人员一直将画放置在地下室。虽然疑点多多，但金会长的回答滴水不漏，检察官暂时又没有实质性的证据，调查了金会长所有的账户，没有任何可疑之处，不像是洗钱的样子，买画的钱也全部打入了金画家账户。现阶段来看，金会长没有露出丝毫破绽。志敏跟恩秀分享情报，拿出帽子哥随身物品的照片，恩秀看到手表照片大吃一惊，他对这块手表太过熟悉。帽子哥被释放，志敏与他见面，当面质问一个逢赌必输的人怎么有钱买这么昂贵的手表，而且还是限量款，整个韩国只有三块，完全可以查到买家。志敏稍加调查，发现这块表的主人是金会长的儿子。帽子哥扔下一句不是我杀的，准备逃离现场，被到来的警车挡住去路。恩秀出现质问帽子哥，是你杀的吧？不然前夫死亡当天戴的手表为何会在你手里？志敏继续追问，以秘书过金会长儿子都是你杀的吧？帽子哥急忙辩解，自己没有杀害金会长儿子。好家伙，成功炸出他杀了尹秘书的事实。案发当天，他找到尹秘书，本想抢夺尹秘书手里的文件，却不料被挣扎的尹秘书看到长相，帽子哥才临时决定杀害尹秘书。这段杀人原因可以的，所以说为什么不能先罩住面部呢？至于名表，十年前帽子哥接到杀害前夫的任务，却临时有事耽误了些许时间。当他赶往现场时，在走廊与一男子擦肩而过，进入房间才发现前夫已死。见财起意的帽子哥便拿走了前夫的手表，在警察的淫威下，帽子哥只好招人，并提供了证据录音笔，里面录下了十年前金会长跟他交易的通话内容。金会长说道，就是今天一定要处理干净，罪名一定要嫁祸给我儿媳妇，接着告诉了帽子哥恩秀公寓的地址。吼吼，这一刻真相大白了。与此同时，金会长也得到消息，帽子哥被捕，似乎跟警方坦白了全部。金会长坐立不安，生怕引火烧身。金会长的逮捕令审批通过，警察们正准备去抓人，金会长亲自来警局自首，自己犯了教唆杀人罪。各大媒体纷纷报道金会长的罪行，买凶杀害儿子，还嫁祸给儿媳妇，一众相关人物、狱警、护士都被警方带走接受调查。金会长闭口不言，只想接志敏，当着志敏的面承认了罪行，儿子和尹秘书都是我派帽子哥杀掉的。现在可以确定，金会长在包庇杀害儿子的犯人，估计是市长，全部嫁祸给帽子哥。杀人原因是两人都没达到金会长的期许。金会长对志敏说道自己过去悲惨的经历，被家暴多年，年幼的儿子躲在角落吓得瑟瑟发抖，儿子长大后忍无可忍，一言挥钢敲到父亲头上救下金会长，从此母子俩相依为命。成年后因为童年阴影，儿子整日饱受精神摧残，总感觉家暴的父亲在四周看着自己，为了寻求解脱开始接触毒品，整个人萎靡不振，精神状态差到了极点，成天生活在痛苦中，不停用酒精麻痹自己，大家都束手无策。可事情愈发不可收拾，为了购买毒品，儿子竟然挪用公款。从那一刻起，金会长醒悟，他引以为傲的儿子已经不在了，公司也不能交给这个瘾君子管理。思虑再三，金会长决定帮儿子结束痛苦，才出此下策。真相大白，恩秀沉冤昭雪，不用再背负杀人犯的罪名，终于能堂堂正正站在宇宙面前。志敏来到恩秀家里，抱住心爱的女人，恩秀嚎啕大哭，将这么多年的委屈倾泻而出，并第一时间来到爸爸的墓前，跟爸爸分享好消息。志敏家人看了新闻，只觉得恩秀是个苦命的女人，把恩秀叫来医院，一家人跟宇宙解释恩秀是被冤枉的，新闻上都做了更正报道，宇宙向恩秀道歉，母女俩抱在一起，家人们感动落泪，把病房留给一家三口。恩秀暂时还不想告诉宇宙真相，想等到手术后再说，一家人担心宇宙知道事实后会备受打击。而志敏妈也接受了恩秀这个儿媳妇，得到了家人的认可，志敏和恩秀光明正大约会，一起烛光晚餐，喝着脚踩过的葡萄酒，哇哦，味道很棒呢。饭间，恩秀向志敏道谢，如果没有他的帮忙与鼓励，不知道事态会发展成什么样。志敏拿出礼物送给恩秀，是恩秀的家族关系证明书，配偶是志敏，子女是宇宙，从现在开始他们成为了真正的一家人。接着两人互相交换戒指，终于能够幸福的在一起了。平时恩秀会去医院陪伴女儿一起画画，严俊也来看望宇宙，送给他兔子玩偶。严俊恭喜恩秀洗脱罪名，一桩心愿了结，恩秀现在唯一的期盼就是女儿身体健康。而志敏单独去看望恩秀爸，准备给长辈换块墓地，搬运工人来到，嘴里说着恩秀爸的墓碑编号6列0409号，正是尹秘书留下的数字6049。志敏恍然大悟，从恩秀爸骨灰罐下方发现一个信封，
里面装着 U 盘，志敏查看其中内容是恩秀爸出车祸的视频。志敏发现秘密，撞死恩秀爸的就是市长。与此同时，恩秀收拾东西准备去医院，市长来到恩秀家门前，想跟他聊聊十年前的事。正说着，市长的手机响起，恩秀觉得铃声有些耳熟，正是十年前他在案发现场朦胧间听到的。恩秀听着音乐声陷入回忆，当年他昏昏沉沉朦胧间听到凶手在一旁哼了小曲，正是市长的手机铃声。恩秀起身想要逃离，市长原形毕露，恶狠狠地说道，当初放你一条生路，为什么不愿意安静的生活？原来十年前市长赶到恩秀的公寓，事先关闭监控，来到门前听着房内的动静，趁前夫殴打恩秀时捡起地上的刀捅进前夫腹部。这里假进来的咱也不知道，杀完人后，市长边哼小曲边处理现场，在恩秀手心抹上血迹，并把凶器放入恩秀手中，还事先用恩秀的声音制作了承认罪名的录音，以恩秀的名义报了警，全权交货给毫不知情的恩秀。市长目露凶光，戴上手套准备解决掉恩秀，恩秀奔向逃跑，被一把拽回扔在地上。市长掐住恩秀的脖子，嘴里说着，都被你毁了，去死吧。恩秀捡起一旁的利器刺入市长体内，市长被激怒，一拳拳打在恩秀脸上。眼看恩秀没有反抗之力，市长打算勒死恩秀，幸好志敏及时赶到，送恩秀去医院。筋疲力尽的恩秀告诉志敏是市长杀害了前夫，说完晕了过去。志敏一直陪伴在左右，恩秀刚醒来只关心自己如今的身体状况能否按时进行移植手术。志敏安慰他，现在最重要的是恩秀的安全问题，其余都不用担心，至于市长，警方还在公开调查，不久后一定会落入法网。恩秀怎么都想不通，市长为何要对自己下毒手。志敏说起去帮恩秀爸更换墓地时，在骨灰罐下方发现一个信封，里面装着证据 U 盘，证明了恩秀爸死亡并不是偶然，是市长故意而为。律师把市长攻击恩秀的事告诉了在狱中的金会长，并提出建议把所有事推给市长，如果市长被抓证明了他是预谋犯罪，那金会长的刑罚会被减少。金会长拒绝，一口咬定人是帽子哥杀的，还要求律师帮市长辩护，全然不顾自己的安危。志敏爸妈来看望儿媳妇，心疼被打的恩秀，还自称是恩秀的妈妈。恩秀一阵感动，她已经很久没有听到妈妈这个称呼了。志敏爸也羞涩地称自己是恩秀的爸爸，能看得出两位老人真的很担心恩秀。这时志敏接到电话，同事私下调查发现是市长亲自管理金画家的作品。志敏又跟警察一起调查画作，意外发现画中玄机，每幅画上都有金画家的签名，也就是他名字中香的韩文读音，但是呢，签名遇水则花，能直接擦掉，唯独 UNG 三个字母是防水的。志敏跟警察再次返回金会长的别墅调查，就是储藏画作的南扬州别墅，在地下室的秘密房间内发现了正在画画的市长，他正画着金会长怀抱婴儿的样子。市长被抓，有人欢喜有人忧，恩秀松了口气，金会长却流下眼泪，回忆涌上心头。染上毒瘾的恩秀前夫对市长暴力相加，打得鼻青脸肿，金会长心疼地看着市长，强压心中的怒火。前夫捕捉到金会长的表情，讽刺金会长，您痛心疾首的样子看起来真像这小子的妈妈呢。金会长并未否认，暴躁前夫摔碎屋内陈列，其实他早就知道真相，所以故意针对市长。前夫猜测妈妈想把自己拉下马，让亲儿子继承 DO 集团，他坚决捍卫自己的继承权，脚踩在市长的头上，威胁市长消失，不然到时候他会亲手解决市长。金会长护子心切，反威胁前夫，你要是敢动他，到时候一定会死。如今金会长依然想保护市长儿子，大声喊道，我的孩子没有错，不要动我的孩子。真相大白于众，市长是金会长被隐藏的儿子，为了让儿子继承财产，市长利用金画家的假名跟金会长进行交易，所以说金画家是市长，画画的也是市长。金会长通过购买画作把钱打入儿子账户转移财产，金会长被彻底扳倒，现在唯一的大事就是器官移植手术在即。医生私下告诉志敏，恩秀曾偷偷签下脏器捐赠同意书，一旦他在手术中死亡，就将自己的器官捐赠给其他需要的人们。志敏失魂落魄地回到女儿病房，看见恩秀在病房外偷看宇宙，这一切让志敏下定决心告诉女儿真相。还没开口，宇宙先说出自己是被领养的，早前世美离开家时，宇宙偷听到大人们的聊天内容，一直将秘密藏在心底。志敏愧疚地流下眼泪，本来女儿应该天真无邪地生活着，却被迫长大成为懂事的孩子。志敏借此机会说出恩秀就是亲妈的事实，宇宙受到冲击，看着恩秀给自己发的信息，回想着两人之间的一幕幕，情不自禁流下眼泪，原来妈妈还是爱自己的，并没有抛下自己。康复的恩秀来探监金会长，真是三十年河东三十年河西，金会长还在垂死挣扎，每到最后一刻
他都会想方设法救儿子出狱，哪怕付出一切。恩秀提出一直以来的疑问，为什么要拖我下水，为守护自己儿子却想要杀死我的孩子。金会长轻蔑地说出原因，因为你对我说谎了。先前恩秀遭遇家暴却意外怀孕，她担心孩子受到波及，向婆家隐瞒了怀孕的事实，但手眼通天的金会长提前得知消息，他认为这就是欺骗。本来以为恩秀跟自己是一伙的，可恩秀却怀了暴力前夫那个魔鬼的孩子，竟然还对自己隐瞒。恩秀戳穿金会长的谎言，婆婆从来没有把自己当成一家人，只认为恩秀是在贫穷家庭里长大的孩子，嫁过来后便任由他操控。可是恩秀突然怀孕，一切都朝着不可预知的方向发展，恩秀脱离了他的掌控。金会长大声呵斥恩秀住嘴，死不悔改，依然觉得一切都是恩秀的错，并坚决不道歉。既然如此，恩秀让金会长继续厚颜无耻地活着，在牢里为自己的过错赎罪，而恩秀一辈子都不会原谅金会长犯下的罪行，并让金会长好好品尝坐牢的滋味，感同身受自己当时的绝望，在狱中思念着孩子，见不着摸不到，忍受相思之苦，这才是最痛苦的惩罚。这段话让金会长彻底崩溃。晚上一家人开启术前派对，预祝恩秀和宇宙手术成功。姑姑唱歌暖场，为大家活跃气氛。歌声中恩秀痴痴望着女儿，但每次宇宙不小心跟恩秀对视后都会立马转移目光，她还需要慢慢接受恩秀身份的转变。姑姑献唱一曲后，大家起哄想听恩秀一展歌喉。恩秀唱歌时紧盯女儿宇宙，与妈妈在一起的一幕幕涌上心头，原来妈妈是这样默默爱着自己。宇宙慢慢打开心结，一家人吃蛋糕拍人证照。手术当天，一家人围在宇宙病床前，郑美珍来陪伴恩秀，担心万一以后再也见不到恩秀，她与好姐妹约好一会儿见。恩秀帮姐姐擦掉眼泪，志明来到病房，两个心爱的女人失去哪一个都会让她心如刀绞。志明感到愧疚不已，不敢直视恩秀。恩秀轻抚志明脸颊，安慰她有生之年能遇到志明这么优秀的男人，还能陪伴在女儿身边，对她来说就已经是奇迹发生了，多亏了志敏度过了一段幸福的时光。志敏向恩秀表白，我爱你。恩秀笑着回复，我也爱你。母女俩被推入手术室，在走廊相遇，志敏为女儿打气，不用担心，爸爸会保护我们宇宙的，又亲亲女儿的脸，给宇宙力量。恩秀感觉到女儿害怕，表示手术时会一直陪伴在宇宙身边，宇宙瞬间不再恐惧，对恩秀说着，谢谢你妈妈。这一幕让所有人动容，恩秀激动地看着女儿流下眼泪。宇宙摸摸妈妈的手，这里米虫真的哭了。手术开始，家属们焦急地在手术室外等待，母女俩仿佛做了一个很长的梦，梦里恩秀逮住萤火虫放入女儿手中，哪怕周遭再黑暗，萤火虫也能照亮周边，就如同母女俩幸福的回忆，哪怕一切陷入黑暗，但记忆的萤火虫会为宇宙照亮前路，不管发生任何事，幸福的回忆会一直留存在两人心中，成为一辈子的记忆。母女俩紧紧相拥。一年后，宇宙康复，志敏为女儿做最爱的紫菜包饭，严峻在国外混得风生水起，世美依然是他的经纪人。父女俩手牵手来到墓园看望恩秀爸，与仙道的恩秀会合。志敏帮长辈更换了墓园，跟尹秘书住隔壁。好吧，一家人幸福的在一起了。本剧结束，好了，今天就到这里了。又送走一部催人泪下的电视剧，欢迎点赞、留言、关注米虫，每天定时打卡米虫看剧，一整天保持好心情哟，拜拜。